藏着多少奥秘？在这片蔚蓝之中，有着蜿蜒逶迤的海岸线。海洋藏着多少奥秘？在这片蔚蓝之中，有着蜿蜒逶迤的海岸线。昼夜不停的海港码头，富饶多产的海洋牧场，巨人列队的海上风电，经纬大洋的科考船队，取之不尽的海底矿产资源。海洋孕育生命，连通世界，促进发展。从海上福州发展思路，到海洋强省发展战略，再到建设海洋强国宏伟蓝图，习近平总书记的海洋情怀和蓝色信念与福建息息相关。闽在海之中，海为闽人田。福建省海洋线长度位居全国第2，海洋经济总量多年位居全国第3，海洋资源得天独厚，海洋文化底蕴深厚。福建理工大学积极响应海洋强国战略，在弘扬大基点、大土木传统优势的基础上，将大海工作为学校重点发展的第3期学科方位，以劲风之速，先后创设智慧海洋与工程研究院、智慧海洋科学技术学院，融合科、产、教，按照创新实验室模式，筹建智慧海洋产业工程院，3院一体，统筹推动教育链、人才链、创新链、产业链的教育体系4链深度融合，用开放的意识、改革的勇气和创新的思维办学志愿，全力推进海工科技创新和海工人才培养。学院由黄宏武教授倡议创办，邀请国内外院士、知名专家担任学术委员会和战略委员会委员，由来自原解放军海洋研究院、海洋测绘研究所、大连舰艇学院、解放军信息工程学院的海洋测绘团队，以及具有海外留学工作经历、名校博士构成学科交叉、梯队合理、美育专家、教学特长、科研特长、产业化特长等特色人才的多元师资队伍。目前拥有办公场地近4000平方米，实验室场地约3000平方米，陆续投入建设和完善成果展示厅、学术交流厅、师生活动厅、专业实验室、多功能水池综合实验室等，具备良好的办公条件、教学科研和实验条件。此外，获批海洋智能装备福建省高校重点实验室、海洋文化与科技融合发展研究中心、福建省社科基地，组建福建省海洋渔业局智慧海洋联合实验室，与国家海洋技术中心、自然资源部海洋3所、杭州深浩科技股份有限公司等等开展研究生联合、实习实训基地等产学研合作，具有优越的教学科研平台。学院秉持科技强海、以工兴海，名为福海粮仓海洋生物产业的科技创新与蓝色经济实践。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一下尤老师。非常感谢邀请了啊，然后来到福州啊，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这个题目了啊，因为这个第一次来到我们福建理工啊，但我前面其实跟这边的背景还是比较清楚啊，因为
也成立了相关的从事海洋相关的学院了。然后当然每个学院的侧重点是不太一样啊。那我自己本人是生物背景的啊，然后在厦门大学海洋与地球学院。那待会儿如果时间允许的话，我会再来介绍一下一个比较新的机构啊，我们叫做陆江创新实验室。它其实代表着全省的海洋科技力量，希望来把我题目里面的蓝色经济啊，这篇文章给做好啊，然后做精啊。那我们就言归正传啊，我自己的本职工作其实是做海水养殖产业的啊，那所以呢，我们省里面也非常的重视了，然后起了个比较响亮的名字，叫福海粮仓，这么一个代表着整个产业的这么一个名称了。所以我想今天我就从几个方面来跟同学们一起分享一下，我们做海洋产业的人或者海洋科技的，如何把科技跟产业融合到一起来了啊，这是今天的一个很重要的内容啊。那首先还是介绍一下我们自己了啊。那省内可能对厦门大学当然不会很陌生啦，但是我想从另外一个角度去谈一谈厦门大学跟海洋的关系了。刚才来的时候，老师们跟我介绍说在这边也会开这个课的渊源，也跟去年我们戴明翰院士编的这个海洋文化18讲相关了。所以里面当然很多不同背景的海洋的不同背景学科背景的老师都在写相关海洋的事情。但是连我们自己的很多同事非海洋专业的同事其实都很吃惊了。就是说目前厦门大学的领导，我指的是校领导层面介绍海洋的时候了，都会去提它的三海特色了，叫做海峡、海狮跟海洋啊。所以这已经不仅仅是我们海洋学院的事情，是整个厦门大学的事情了。那厦门大学105周年，我们用8个字讲，叫做因海而生，伴海而长。那海峡我们这个位置很特殊了，包括海狮本身也是海上丝绸之路的起点啊，然后包括我们叫校在海上，海在校中啊，所以海洋已经完全成为了厦门大学的一个标签跟特色了。那在上个月，我们刚刚庆祝完我们的学科105周年啊，我们刚才如果从那个数据可以看出来，厦门大学就105周年，所以我们从第一年就有跟海洋相关的这么一个这个研究的方向了。我们的历史其实是从文昌鱼开始讲的，那个时候其实陈嘉庚先生就邀请了美国的学者到厦门大学来任教，所以大概在1922年建校的第2年，我们有一篇文章就在 Science 上发表就关于厦门的文昌鱼的故事了。所以我们整个学科其实有105周年。那这次我们非常隆重的庆祝了中国第一个海洋学系也是第一个海洋研究所成立80周年所以全国几乎所有的涉海的研究单位的人都到场了。然后我们希望在这个80其实是一个起点，我们重新去认识尤其在国家现在非常好的政策背景下面那任何一个学科的发展其实都挺艰难的。我自己在上个月的这个筹备这个我们80周年的时候，我的一个任务其实就是梳理我们学院80周年历史。我都非常感慨，1946年我们可以理解这是一个什么时间点了。我们抗战第2年成立，然后呢，我们一批老先生居然就会在那个时候去想去成立一个海洋学系。这个系目前来看是全世界第3个海洋学系一个在美国，一个在利物浦在英国所以这帮老先生们当年在抗战那么困难的时候居然可以去做出这么有创造性的了不起的事情了。所以我们现在条件一定是比那时候好非常非常多的，完全可以有更高的梦想再去想怎么把这么一个事情做好了。那在过去的20年，所有海洋专业的发展其实都是跟国家的经济实力是密切不可分割的。所以我自己是1999年读的大学了所以呢，这个一算也很遥远了，上个世纪的事情了但是我们深切的体会到整个的转轨换赛道就是在过去10几20年时间，几乎是日新月异的。从海洋科技的发展来看了所以如果让我们来总结厦门大学的
海洋学科，我觉得经过80周年了，然后目前可以比较骄傲的说，因为它代表着中国可能最强的一支海洋学科的力量了我们总结起来就叫做蓝色摇篮。刚才提到的，我们敢为先，我们发表了中国第一篇 Nature 跟第一篇 Science 海洋领域的然后成立了中国第一个海洋学系，同时也很勇敢的走出国门来办学了。今年是厦门大学马来西亚分校的第10年然后呢，其实在同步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在办中国东盟海洋学院，现在是2个单位合二为一，在厦门大学的马来西亚分校里面有一个专门的机构，中国东盟海洋学院，也办了10来年，效果非常的好了。第2个我们叫一流学科了，目前 A 加学科全国就2个，一个中国海洋大学，一个厦门大学。所以我们在上个月的系庆期间我们办了一个全国海洋学院的院长论坛。我们非常吃惊的是，全国的985高校来了快20所。我们原以为没有那么多大学，结果想不到清华、北大，都有海洋相关的研究所跟研究机构可能有一些还没到学院层面，但是都有独立的部门。那像同济大学、上海交大，都是浙江大学、中山大学。那现在其实是非常重视海洋学科的发展，包括哈尔滨的哈工程、哈工大都有专门的海洋学院然后我们到西部的西北工大，海洋学科也非常的强所以很多武汉大学，所以可能大家没有想到，我们海洋不仅仅是海边的高校的事情了，也可以换一个新的思维去想这个事儿了。那也非常有幸的进入到了国家在各个层面上面的各个的高能级的平台了。那去年非常骄傲的是，在软科的世界排名里面第一次进入全球第9那也是福建省唯一一个进入全球前10的学科了所以可以说我们目前应该要有一种比较前瞻性的视野去看厦门大学，当然代表着福建的海洋的一个科技力量。那因为在学校里面所以大家现在也面对着非常卷的一个时代了大家怎么去理解未来的就业、未来的成才路径等等这是一个时代的给在座的年轻朋友的一个考验所以我们自己也非常细的在梳理，即使是 A 加学科，但也是很遗憾，其实专门来从事海洋专业的学生在高考里面的分数其实没有跟他的 A 加的定位相一致了，因为大家当然还是就业趋向型了，所以我们也在做不同的反思跟改进了。所以在这次里面，我们第一次比较正式的对外宣布，我们希望在未来的时间培养什么样的人才所以我们凝练出了这4个词，一个叫学术尖兵，一个叫产业先锋，一个叫多学科的复合型人才，最后一个叫专业的海洋治理人才我稍微展开来解读一下，因为在座的可能有相当一部分的人，其实虽然2年级、3年级我不是很了解但是可能有相当部分的人未来考公、考研是变成了这个时代似乎是最时髦的一种做法了或者也可以说有点迫不得已的做法。我回想起我自己03年大学毕业的时候，几乎没有人考公，考研的人也非常的少然后呢，似乎当年最火的一个专业叫做土木工程所以20年后变成了一个被人这个目前应该是很少会去读的，包括很多名校的土木工程都已经不是那么吃香了。所以时代的车轮就是这么往前走了但是呢，有一些东西它是不变的，比如说我们以海洋科学专业来讲，我们以前的评价体系或者大家认为的好的一个就业取向等等，可能就是做学术读博，然后继续深造等等的。但是这个时代它需要更多偏应用型的人才所以呢，如何去培养这个东西，其实原来的土壤跟资源都在，只是大家的指挥办的导向问题所以我们也希望把产业先锋如何，我今天的话题或者我本人的大量的研究是跟产业结合的所以我今天的侧重点会在如何去往产业先锋来走。那当然，海洋它本身是个非常跨学科的，你如果去看海洋文化18讲这门课背后的老师
不仅是有理科的，还有大量是文科的老师啊。然后我自己最近做研究，如果大家感兴趣，还能想得起来，我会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了。我跟文科的一个纯理工的，怎么跟文科人做一些很有趣的研究的事情啊，等等等等。所以海洋本身在我们的学院里面，就有海洋生物、海洋物理、海洋化学、海洋地质啊这几个方向。所以我们100多个老师就来自于这么几个完全不一样的学科方向，那大家就天然的就要去交流这个事情了。最后的叫做专业的海洋治理人才，这个非常新这里面包括了不仅是你们考公务员我待会会谈到 BBNJ 的事情然后再把这一条延展开来。所以它其实代表着海洋未来有非常多的选择方面，不仅仅是大家想象中我考研好像似乎选了海洋以后考博然后读博士是一个成才路径，其实可以有别的成才路径这是我想简单的把我来自哪里这么一个事情先讲明白那接下来的话，我想就从我个人的理解了因为刚才谈到了我另外一个背景也是来自于陆江创新实验室，待会有机会以后跟大家探讨一下。我想站在不同的视角，在第一个板块里面跟大家分解一下我们眼中的海洋是怎么样那我们先从国际视角来看这个事情了。那我们都知道，昨天晚上这个特朗普到了北京，今天我在来的路上发现，车厢里好多人刷的视频都是跟中美这个元首外交相关的了，这是应该今天是全世界最大的新闻了。那在这么一个和和纷纷的世界里面，什么东西是共同可以探讨的？我们都知道，现在在中美其实中间有一堵无形的墙了现在需要靠领导人的智慧，怎么来在做这种又竞争博弈中的合作了但是有几个方向是全世界现在没有障碍的，比如说气候变化，当然特朗普不太相信所以这是另外一回事情了。那生物多样性，还有一个就是海洋，这是联合国层面3大热门的议题，大概率这3个东西放在全世界大部分的国家，它都可以合作所以这也是我们觉得我们可以用另外一种思维方式去想一些事情，因为这是人类命运共同体的事情。也因为这个事情，我们突然发现在过去的10年时间，全世界成立了很多的高级别的海洋类的论坛小组我们比如说这边有海洋经济高级别小组，2018年成立，这里面有好几位的国家元首那世界经济论坛似乎跟海洋没关系，可是在过去几年，世界经济论坛已经固定有一个论坛叫做海洋分论坛等等等等。那20国的 G20 日本峰会也发布了蓝色海洋愿景等等。所以这是从国际视野上，我想第一个概念就是它是少有的几个可以握手的这么一个领域了。那我们来看，海洋经济已经成为全球经济的蓝色增长极这是去年在发布的一个题目，也非常的简单了 ，Ocean Economy to 2050，2050年的海洋经济。那在这个里面，如果把海洋经济当做一个国家，它已经是世界第5大经济体当然，这个海洋经济看它的范围怎么去算我们滨海的现在其实把旅游业都算进来了然后把交通、渔业还有这个方方面面的都在这个板块，海上能源等等。但毋庸置疑，在未来它有非常好的增量，然后提供的就业岗位也罢，75%的增长在亚洲和太平洋地区所以为什么大家如果能够想起来的话，中国的好几个的地区都在讲我要成为国内或国际的海洋的中心，类似这种中心城市的概念了。那去年也有一个会议了，这是联合国层面上的联合国海洋大会大概如果没有受疫情的影响，是每3年会开一次了。那这是疫情后的第1次会议了，第1次会在疫情前，第2次会议在疫情中间，第3次就是这个会在法国的尼斯了。我们可以看到中国派的谁呢？就是韩正副主席昨天也是他在飞机场接了特朗普所以呢，他其实代表了中国的元首外交的一部分他自己带队去联合国参加这个联合国海洋大会
那原来类似这种会议，大家一听联合国层面的，好像跟我们没什么相关。可是我们学院，也就是海洋文化18讲的主编，我们的戴明翰院士非常有国际视野，所以我们大概去了快20个人，我们在那边办了2场编会啊。那这个会议的规模有170多个国家，60位的国家元首，15000名代表啊，办了450场的编会。那我们厦门大学办了2场编会啊，一个是蓝区的，一个绿区的，一个就官方的，一个是非官方的会议了。中间谈的都是可持续的、可再生的蓝色经济，因为我们想产业非常非常之重要，尤其在当下，我们关注的其实包括在座的大家。如果未来有机会去融入到蓝色经济来，我们往产业走，这个解决很多就业问题，解决大家当下最焦虑的一些事情等等了啊。所以呢，我们也非常有趣的在会场上，居然碰到了我们的欧洲同行啊。欧洲有一些基金会，然后呢，我们开了一个中法蓝色经济的合作研讨会，然后非常不可思议的是，不到半年的时间，他们回访我们，然后我们就成立了一个中欧蓝色产业投资基金。我们现在每1个月开1次会。这个月会开我们的第12次联合会议，然后我们在谈欧洲的项目怎么到中国做产业转化，中国的项目怎么到欧洲去，我们围绕的是海洋产业，啊，所以他们最近有一个大型海藻的高质化利用的项目，正在跟我们的福州新区正在谈，啊，希望落地到这边来。那它背后看到的是它有技术，可是大型海藻它的产量没有，第二个市场亚洲是最大的。所以它其实只有中间的部分，所以他希望到福建来，就是福建是中国海藻产量排第1的。那如果等这边跟我们进行合作转化，那面向的是整个亚太地区的市场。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如果大家来听，特朗普今天上午跟总书记在交流的时候谈到了，他说他带了全球前30的 Top 30的公司到中国来，而且必须是一把手到位啊，然后背后是报名的公司非常的多。这就是为什么他们离不开中国的原因，其实在这个地方，我们有非常大的市场，我们有非常大的制造业的能力等等了。所以在这个板块里面，我们其实一直在推，而且已经到了一个我觉得我们可以和平的、平等的在交流。包括我们现在跟欧洲的合作方在沟通的时候，我们甚至觉得我们的很多技术其实现在领先他们了那只是说我们怎么去做更成熟的一些用国际语言、国际标准去谈事情，可能这块还弱了一点。那这个事情是整个厦门今年最大的一个事情了，也推得非常之快了，就叫边界协定了。名字非常的长了啊。联合国，我们可以简单的一起来看一眼啊。联合国海洋法公约下国家管辖范围以外区域，这是第一个的定语了。然后这就是大家想想，其实就是我们可以理解就是个公海就是我们讲这个没有争议的我们的公海这一块该怎么管理了。然后这一块哪里叫公海呢？我们以前借鉴的一个是南北极，这不属于任何国家，属于全人类，对吧？还有哪里呢？月球，以后去火星，那其实就是一步一步来了。但是现在我们可以 touch 到的地方就是这么一个区域。那这里面的生物多样性的养护和可持续利用该怎么来定？所以这就是说回到一个问题了，海洋是流动的，那在那么一些地方到底是属于美国，或者说中国，或者说发达国家的区域，还是属于全人类的？它当然不在我们家门口，都不属于哪一个国家，那你该怎么来管理？所以需要联合国在这个层面去讨论。所以他们经过了我不懂有没有10几年的谈判了，2004年了联合国开始启动，17年各种的谈判，我们的一个同事也参与到了这个谈判，每年都在纽约，他最后跟我讲，这种谈判到最后就是一种博弈。他说这个最后敲定的时候，就是连续谈了2天2夜，所有人都困到不行的时候，那个主席突然间说我们就这么定了，在大家没反应过来的时候，它就生效了否则你永远都谈不完所以呢，其实这是一个非常马拉松式的谈判，但是在今年的1月17号正式生效。然后中国也是总书记最后自己定的厦门代表中国去跟目前有3个国家竞选，第一个是比利时的布鲁塞尔，第二个是智利的瓦尔帕莱索，第3个就是中国的厦门。然后我们在3月份的联合国大会上面
也是由我们国家的副外长华春莹女士正式的递交了给联合国在竞选，所以我们4、5、6开始每个月在厦门都有相关的外交活动，要一直干到12月份，因为可能在1月份会官宣。如果它官宣了，这是中国第一个在中国的联合国条约专门秘书处，就是中国第一个联合国部门，我们把这个东西叫做国际公务员啊。那国际公务员怎么弄呢？大家不要觉得这很遥远了，因为已经有人在筹备了。如果来的话要怎么办？所以我们今年送第一批学生在暑假要去瑞士，要去学习。我们如果在这边秘书处上班，需要什么样的人才？这是我刚才提到的国际治理人才。因为中国已经走到了这一步了。然后我们中间的老师，目前看样子，一旦我们获批，我们学院马上得抽派几个老师到这边上班啊，因为是海洋的所以我们已经开为这些事情做准备了。相当于我们我觉得无形中会代表着，我觉得中国人做有了后面很快了，我们以后话语权会越来越多，所以我觉得完全大家可以稍微畅想一下在这么一个框架下，它会带来的一些非常新的机遇了。不要觉得跟大家离得很远有些事情可能非常非常的近了。那海洋到底是个什么呢？比如说 BBNJ 这么一个深海，为什么大家要去研究它呢？这里面有一个数据，就是我们讲95%的海洋是未知的。未知的概念是什么呢？就是人类就没有机会到达那个地方所以我们自己认为海洋的认知我们比太空还少，虽然都在地球上面，因为太空里面相对还简单一点，海洋极其之复杂，我们里面有高压、高盐，我们可想而知没有光的世界等等等等。但是这也给我们带来了巨大的机会。如果有机会去从事这么一个工作那我觉得现在很少有我们讲的蓝海，对吧？这是真正的一片蓝海了，就是说没那么卷的一个地方了。我们来举一个例子深海采矿，这是我今年自己接触到的最多的一个词汇之一，因为 BBNJ 的事情，我们想到那边能干嘛？那采矿肯定排在第一位，对吧？我们投那么多资源，所以刚才 BBNJ 里面一个是保护，一个是开发利用。但是我们希望在目前人类的智慧足够到不要像阿凡达那样子，我们到了一个新的地方去就掠夺性的去做一些事情了。那科技带来的应该不能仅仅是这个部分。所以我们在看太平洋海底的稀土是陆地的1000倍所以如果真能找到，那稀土我们知道目前是中美谈判里面的一个重要筹码，对吧？那这个是一个很核心的部分。那深海里面的油气、天然气、水合物、未知的新资源等等等等，这一块现在我认为对于所有的高校来讲，可能都是一个新的赛道。我们自己今年接待了几个大型央企来访问，他不是看着我们老师的，他想找学生，因为他们现在已经布局。可能上30年、50年在布局这个行业，然后一投可能是几百亿甚至上千亿的投资，要到深海去采矿。所以他到了我们学院问的说：“你们 A 加学科，你们有没有老师来做深海采矿相关的？”我们说我们理论上还知道，但是真没有机会到那个地方去，因为中国的装备就没有，或者刚刚开始有。他想要找马上能用的人，这不现实所以我们现在希望去签约一些。战略协议，把学生直接送到一线去培养那这一波人有可能成为我们未来的第一波的从事这个领域的学生了但是我们对海洋的一些基本的这个理论知识，我们还是相对肯定是专业的了那为什么这么讲呢？我自己就我讲本世纪初了，也就是20年前了，我们刚成立中国第一个海洋类的全国国家重点实验室的时候，我们的名字起得非常谦虚了，叫近海海洋环境国家重点实验室。为什么这么起名字呢？因为我后面也会说，这跟我的研究非常相关了。我为什么去做养殖去了？因为我在厦大读研的第1年的前1、2个月出海，这个到海上去漂了一下以后，整个人晕船晕得一塌糊涂，完全没办法。我说我只能做陆地上的工作了
啊，不然这个就废掉了啊。所以这就是我自己学养殖的原因了啊，然后做的原因。那为什么是这样子？因为我们只能坐着小渔船出去采样，那个换一出厦门湾就换得一塌糊涂。那所以我对于出海心里有非常大的阴影。那在去年的冬天，一个工作原因，我不得不再一次坐船出海，一整天时间，我很怕。然后在青岛的海上漂了一整天，我居然都没事啊，因为那艘船确实很大，大到很稳很稳啊。所以我想，这就是一个小细节，代表了中国海洋科技的发展了。我们大概05年获批，到了15年的时候，我们就想跟科技部提出来，能不能把近海2个字去掉？因为我们的科考船马上建好了，我们可以到全世界除了南北极外的所有地方。所以我们的视野已经不仅仅只是在台湾海峡。从05年他想让我们不走出台湾海峡，我们都觉得我们没有那个勇气了，我们只能研究家门口的。到现在，不仅是南中国海，我们在西太平洋、北太平洋到印度洋，啊，我们如果大家稍微圈内的人今年会注意，今年过年的时候，中国有6艘科考船同时在海上作业，然后我们也很多学生在海上，然后发回来什么新春贺电啊、类似等等这种东西啊，所以可以看出来国力真的强大了，才有机会做这些事情了啊。所以它其实可以想象成就另外一个去月球的项目，甚至去火星的项目等等了，但它在地球上面，所以我们更有机会去做这个事儿啊。所以我想这是从全球的视野了。那第二个事情也是国家从未有过的对海洋的重视了，然后重视到我们自己都觉得有点受宠若惊的味道了。这个是去年7月1号总书记在中央财经委第6次会议上的讲话。这个会议的2个主题，中间后面我们才了解，其实他就觉得一次性只讲一个海洋主题怕过于重要了，但其实本意就是想讲海洋，所以题目就叫推动海洋经济高质量发展。结果在今年的3月份，《求是》杂志上面，总书记亲自署名的文章就是以这么一个题目来，所以他在福建待着17年半，的确对海洋有不同于以往的领导人的非常深深的认知了。尤其从海上福州开始，对吧？去年我们在庆祝他的30周年等等等等啊，那也提了非常明确的一些指示跟要求了。我想，从18大、20大的会议开始，其实海洋经济排第1位，海洋生态环境要保护，第3个就是海洋强国。所以讲来讲去，其实跟全球的这些观点都是一样的。我们到了一个保护与开发并存的时代，我们谈也不能纯谈保护，因为背后需要有经济的支撑，否则它不可持续。可是谈开发的时候，我们要怎么跟保护相融合了啊？等等，这些是我觉得时代的命题。那什么是一把钥匙呢？我觉得科技创新就是一把钥匙。如果以前以垄断式的，我们到海里去采矿，那就是掠夺式的发展了啊。但是我们在这里面，如果把我们的科学决策啊，然后再加上我们的科学治理加进来，我们有可能去做一个既利用资源，同时没有破坏的这么一个事情了。所以这就是我觉得海洋这个部分的一个很重要的机会了啊。我们可以非常快的把这个里面的几个关键词看一看。第一个就是提高海洋科技自主创新的能力啊，所以这对于高校或者对于科研人员来讲，这是非常重要的。第二个就是海洋的生态保护跟生态环境的问题啊，刚才谈过。第3个叫做海域的分层立体利用啊，这个词汇也是从去年开始越来越多的被谈到了啊。我们海水是立体的啊，所以它不同于我们简单的这个3维的空间了。我们完全可以分层次的，在有关的一层，再到无关的，再到海底等等的综合利用，然后还有碳汇的事情，最后就是全球海洋治理，因为只有海洋是流通的啊，所以在这么一个背景下，中美2国或者中国未来的一个在世界上的一个话语权等等啊，这非常重要啊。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去海上丝绸之路？因为我们在宋元时期啊，我们自己当年就是一个海上，我们不好讲霸主了，但其实在大航海时代之前，我们做的比他们还好，所以我们有这个底气去讲这个事儿了。那我们回到海洋经济啊，我们可以看到全中国每个省份现在都
喊的口号特别响了，海洋强省、海洋中心城市啊、科创平台等等等等啊。那我们来看一组非常有趣的一个你追我赶的一个数据啦。全国的海洋经济的总量24年破10万亿，去年是数据刚出来11万亿，在这里面，广东、山东遥遥领先2.15、1.8，福建跟浙江一个是1.25，一个1.2，啊，所以现在我们福建的危机感来自于浙江一发力啊，那就把我们超了。我们已经原来站到千年老三，已经站了很多年啊，本来还没什么压力。那现在浙江如果一旦追上来，我们知道这个势头是很猛的啊，所以呢，这其实就是既是机遇，也是一个挑战。我们拭目以待，看看15收官的时候，到2030年这个数据到底是怎么样。这也是给了我们福建从事这个领域的人的一个任务了。所以我们来简单的 close 跟总结一下我们第一个部分我想谈的一个事情了，其实就是希望大家把视角可以稍微打开一下。我们待会儿，因为我们现在经常谈我们做事情叫顶天立地了，我们先顶天一下啊，就是说这么一个事情，如果说有一个大的梦想，到底有多大啊？因为我觉得这是美国的教育，或者它在当下为什么还是领先全球的一个地方，就是它普通人都敢于去想未来的一些事情啊，然后很多的从零到一的提法都是他们先提出来的啊，所以我们去想，刚才我们有没有机会去 touch 到那个事情？所以我们现在认为海洋的战略地位可以从4个角度考虑。第一个是它从地理位置的属性，它是天然的门户跟安全屏障，尤其对于台海来讲，这个非常重要的地方。第二个是支撑人类可持续发展的部分啊，我们讲海洋面积占全世界地球表面积70.8%，所以这已经这个3期开了，所以未来只有海这个地方，它是这个我们人类可持续发展未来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了，是跟宜居地球非常相关的一个事儿。第3个部分就是高质量发展的战略要地，就刚才谈的深海采矿、资源、交通我们在想的这个，你看这个伊朗打仗，把那个海峡一断，我们这边的油费就涨了，对吧？类似这个事情，这就是交通要道了。最后一个就是重大科学发现，我自己在10几年前在美国返学的时候，我非常吃惊，在我原来一个导师的办公室里面，他就挂了一张图，就是诺贝尔奖的获得者中有多少人是从事海洋研究的啊？就很简单的一个理解了，而且看这个趋势是越来越多所以海洋未来会成为，因为它的认知里面，大家原来在别的领域可能都研究很透了，到海里面的确还没有那么多了啊。所以简单讲，如果跟海洋经济相关，我想用这么一个词作为我第一部分的总结了。海洋关乎人类的生存与可持续发展，然后它是跟气候、能源、食品、交通密切相关也是跟民生完全是相关了那这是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第一个环节的部分那第二个环节就跟我自己所从事的工作很相关了。我刚才讲这个水产养殖业，那就可以看到跟我们这里面的食品或者大家讲的海鲜就很相关了那我想从这个东西讲起来了。3联周刊，我不懂，可能稍微中年人还对这本杂志情有独钟了但是的确，它现在可能是中国少有的在电子书这么泛滥的，电子书远超这个读本的时候，还能办的有数据在增长的杂志了。它现在每年的订阅量跟这个真正的书的订阅还在增加这因为它做了一些很独一无二的事情，就是你在网络上看不到的东西，所以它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就是它大概在每一期里面要花1/3的篇幅讲一个故事那这个应该是2016年他们的一个编辑想写海洋专题，然后到福建去采访了，刚好我带着一班学生在做社会实践，他跟我们走了1个礼拜最后我们
一起在酝酿写了这一篇，叫做《海鲜诱惑》作为他自己海洋三部曲的第一部写的这是我第一次参与到很科普性的一些工作里，然后我自己非常震撼。我其实就把我们平时跟渔民的交流、海水养殖产业的动态，跟他们带着他们以及我的学生们去现场走了。结果非常 surprise 的一个事是，《三联周刊》每年要评当年的最好的一期是什么，这一篇文章被评为当年度最好的文章然后我们才知道，哇哦，这个从吃的角度出发，其实可以很快的跟民众这个联系起来。那这个编辑也受到了非常大的鼓舞，一口作气写了海洋三部曲从海鲜的诱惑到海洋的诱惑，最后到深海的诱惑，最后出了本书。如果大家感兴趣，其实可以去借阅一下，我相信图书馆都有，写的还确实挺好的。它是一个复旦大学的本科加硕士然后本科生，80年代90年代初去美国读了硕士，留下来工作等等，然后后面居然对音乐非常的感兴趣，回来以后居然真的很厉害了，给老蓝当了一段时间的制片人等等然后完了以后又回来写材料，然后到全世界去跑等等非常有趣的一种人生经历了那我想回到这里面来，很好。如果大家简单看一下这个杂志的标题叫《海鲜诱惑》，一看这就是做海鲜的。它其实下面有一个词叫“中国人重塑海洋生态”这其实这个副标题是我们想去谈的，因为海洋生态这个词汇，我相信大家，因为大家都不同的专业来的人听完好像就很学术了。我们当时花了一些时间去思考，就是说你要有可读性，到最后我们自己很意外的知道它变成年度最受欢迎的一篇文章。其实我们想科普一个概念叫生物多样性听起来可能对专业的人来讲，你要把这个事儿讲明白，似乎都看得懂，但是要稍微多讲几句也讲不出来所以我们想说，但是这个很重要，因为刚才讲了生物多样性，什么这个我们之前还在昆明开了全球联合国生物多样性大会等等。其实这是一个很难被普及的一个概念了，很多老百姓不明白为什么花这么大力气去保护它，但在保护海洋物种上面，这么一个高大上的概念可以转化一个非常实际的问题，叫做海鲜还能吃多久？这就是我们这篇文章的一个开端了也是我们一直想围绕着这个点去打，所以我们就讲了后面的几个故事，也作为讲完这个我来就可以 share 我自己的工作在做什么第一个故事叫中国人有多爱吃海鲜这是个很有趣的一个话题了。我们可以想象你在福州这当然没有问题，基本上海产品是跑不掉。但我让大家稍微思考个20-30秒，我边说你们边思考，你们自己觉得中国人均的海鲜的消费量在全球会是一个什么样大家可以稍微想一想这个话题了，而不是只有福建你要离开福建，还有大西北黑龙江或者等等等等因为中国人一旦谈什么事我们的量都在全球前面了，一旦被人均，你可以可想而知，这个数就跑到很后面了，对吧？这是我们通常的一个概念了。那我们来看一看联合国的统计了。中国的数据是37.9公斤人均的水产品的消费量，北美跟欧洲是26.8，很奇怪就是在这么一个事情上面，居然中国的量比欧洲高了10几公斤，同时呢，发展中国家这个数据只有中国的一半。我们从这张地图上来看，它的意思就是颜色越深，吃水产品的比例越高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最黑的地方有几个地方第一个，我们的邻居韩国跟日本所以这个可想而知，日本人爱吃海鲜，对吧？这个我们知道的。我们也没想到我们的颜色比很多的欧洲跟美洲的国家都要深这边有个国家很厉害，智利那确实这不一样，它靠海吃海的概念等等等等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话题了
然后你也可以看到，如果你现在有机会走到我们各种的山姆会员店啊，各种的河马，然后等等的，现在海鲜真是琳琅满目了啊，所以这已经变成了一个非常快速的增长的一个赛道，而且这个数据我们还希望在未来不断的增加，因为它代表的是如果我们去吃，现在在健康中国里面把我们的饮食，不是在用什么鸡蛋再分。畜禽等等水产再分，我们现在分的是叫蛋白，叫碳水化合物，还有纤维、油类等等等等。那海鲜现在的定位就是优质蛋白的重要来源，所以只要你的生活水平提高，你要的是一个优质蛋白的重要来源，它就是海产品。所以它一定是在未来的20年到30年，起码我觉得在我退休前，它是一个可见的一直增长的一个行业。所以这也是我觉得很有幸。这辈子在做这个领域的原因了，不会因为它是个农业啊，因为我们都知道，没有什么农业院校在中国没有那么受欢迎，或者在大家认为的。但我觉得你要去看，从事一个行业要看它的增长极啊，所以大概率它不会像房地产那样子，有几年涨，有几年落。厦门大学最强的学科之一，除了海洋之外，是我们的经济跟工商管理。我到今天都非常惊讶的，这2年。以前要考那边是多难啊！今年从过去应该2年时间了吧，他们的本科生开始转出来了，啊，因为现在可以相对自由的去转专业，这在以前是不可思议的啊，所以我们还是要看一个大的趋势啊，这是第一个事情。那有了这个事情之后，我们来问第二个事情。那海里的鱼还能吃多久啊？这就是我们在这篇文章里面很想去探讨的一个事情了。好像那海那么大，有需要去想这个问题吗？啊，这是我们的第二个的困惑了啊。但是历史的数据告诉我们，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大黄鱼、小黄鱼、带鱼跟乌贼，这个叫做舟山渔场。这个如果大家读过地理，都会去了解这个事儿了。舟山渔场4大海产的主要产地，1970年代这4种鱼占到了总渔获量的2/3，啊，那很单一啦。然后我们的捕捞能力等等，但是到了90年代，这4种鱼只占到它的1/5，其中绝大部分还是繁殖力极强的带鱼，啊，那我们知道我们的捕捞能力是非常强的了，所以经过20年捕捞就变成这样。那再往后走呢？这是大概16年的一篇文章了，一条野生黄花鱼卖到67万，啊，这是不可思议的事情了。像一条鱼卖到100万，其实在过去几年经常有这种新闻，包括前2年，不是应该30年前嘛，在舟山渔场，一个渔船捕捞到野生大黄鱼，1网下去900万人民币。所以引起农业部的高度重视，然后去研究背后有的等等。那鱼还是同样的鱼。我上周跟一个朋友吃饭，他是一个海岛出来的，他非常骄傲的跟我讲，他从小到大都是吃野生大黄鱼长大的啊，那这个很了不得了。那现在一条鱼几千块钱，这开玩笑啊。所以呢，这是个怎么回事呢？那你看看这边右边这张图，这1945年上海的贫困家庭靠吃阳澄湖大闸蟹度日。那现在我们要吃到真的阳澄湖大闸蟹，这不开玩笑吧，对吧？这贵到离谱，90%以上的阳澄湖大闸蟹都是假的。什么原因呢？我们把这个叫做海鲜的景观失忆，就是说你过一段时间就是物以稀为贵了。以前你用米饭去换螃蟹，肯定大家都愿意跟你换，那都不值钱的东西，因为我吃不饱啊。那现在吃根本不是个问题了。那你要吃得好的时候，还要吃背后美食文化，等等这个东西，那你这个食材就变得无比的重要了。所以，原来贵的东西变便宜了，原来便宜的东西变贵了啊，就是这么一个概念了啊。但是有一个趋势是跑不掉的，这篇文章叫 The End of the Line，这个 line 其实就是捕鱼的绳子了，延绳钓啊。全球的海洋的捕捞能力有多大呢？目前的捕捞能力可以把全世界所有的鱼捕4遍。所以你知道智能多么的可怕，多么的厉害了。我们如果回溯到以前，我们其实
就是普通的一个物种。那你会看到人类的残忍之处就在于，我们想象中有一种动物叫猛犸象，对吧？那为什么都不见了呢？因为我们捕捞都是从大的开始，在陆地上先干掉没掉到了现在开始保护，就剩这些关在动物园里的东西了。这就是一个情况。那真正的鱼，就像日本人吃大的金鱼，对吧 ？Whale 所以海里也是这样子，鱼越变越小了，因为大的抓或者种种原因等等。所以呢，如果没有保护的话，不要看地球这么大，我们可以把鱼捕4遍。现在，如果你没有去控制的话，就这么简单。换句话来讲，海里可以给你吃得干干净净的。那天他们一个渔民跟我们在交流一个很有趣的话题。我们知道厦门的对面是金门岛，然后厦门跟金门因为原因中间一条线，我们的渔船是不能跨过去的。结果他说，这么多年之后，他们发现一个现象，就是靠金门的那一侧的鱼就特别多，然后一过这条中线，鱼就变少了。然后他们在想说，哇，这鱼是不是都有这种判断能力知道游到那边就会被人抓走了所以呢，我不能跨过那条他们想象中的线所以的确现在有很好玩的类似这个事，所以我觉得完全可能了我们的鱼钩每年增加了这么多个可以增加的鱼线，总长度可以绕地球500多圈然后最大的一张渔网可以装下3架的波音747，所以人类就是这个样子你再抓下去就没了所以为什么中国从1995年开始要开始伏季休渔了？所以今年5月1号，福建开始渔船就要关在家里了，而且关的时间越来越长，3个月、4个月、4个半月，就按照这个时间，然后东海、南海，这个黄渤海就根据它，因为产卵季在这个地方，我们要保护这个事情了然后非常之严格了。现在谁敢出去抓鱼，这个抓到不得了，而且现在所有的船上都有北斗卫星跑也跑不掉了然后呢，我们甚至又开始说这还不够，所以我们要增值放流那6月6号全国放鱼日12年了，2014年开始但是呢，这背后放鱼也是一个科学的问题现在这背后中国水产学会第一次在去年成立了科学放鱼委员会你不要小看这么一个事情。然后科学放鱼委员会的一个副主任委员还是一个重要组成单位，就是厦门的南普陀寺庙然后我们后面才知道这是一个巨大的产业，有多少人就专门给这些放生的人来提供鱼，但是背后听说往海里倒了很多的淡水鱼然后放了很多的濒危物种海龟，有人为了这个事专门去抓完以后给这些信徒们放，然后再有人再抓回来再还给他们等等循环经济然后还有一些把一些外来物种随便放等等，所以他们成立了科学放鱼委员会然后呢，我们的增值放流其实严格意义来讲，我们要的如果从科学上要注意它的遗传多样性因为你得从原生种里面或者在地的品种去捕捞做青鱼再繁殖，但我们现在其实抓的是很多养殖的品种其实等等背后都有很多的问题了。那如果大家稍微关注一下，在淡水领域有一个同样的事件发生，叫做长江10年禁渔，这总书记亲批的，就是2021年到2030年，长江所有的渔船都不能捕鱼了，所有的长江上面，这代表着一大批的传统的这个靠海吃海、靠河吃河的这些渔民的生计的转型问题当然我们国家一旦做这个决心是非常强的然后呢，5年过去了，到底怎么样了？去年科研团队在 Science 上发了一篇文章就是人类不干预以后，这么一个自然的水域里面的鱼到底变成什么样？结果非常之惊讶，这个鱼类的生物多样性的恢复的速度远超我们想象，很多原来我们都找不到鱼，它又回来了。所以人的确是要好好管一管就不要去做太多的这些事情所以我们看到我们那么爱吃鱼，可是海里的野生的所以野捕的鱼的价格以后一定是越来越贵了因为这是要受限制的一个部分。那如果你还要吃到鱼，要从哪里来？就未来的
吃的要从什么地方来？这就是我们回到一个很本源的问题，因为这个问题回答明白，其实会代表这个产业的一个相对中长期的一个方向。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张图了啊。这个是一句很简单的一个词啦，叫做 Can we feed 10 billion people by 2015？ 因为我们去展望一下2050年还有25年的时间。那在那个时候，全世界大概有100亿的人啊，中国的人口在往下走，但是不代表全世界人口都往下走啊。然后印度已经超过中国了，非洲正在快速的成长，等等啊。然后我们面临的大量的问题啊，所以怎么去养活100亿的人，其实是一个世界问题啊。所以呢，在这里面，我们用传统的思维方式，靠陆地来提供食物的话，水资源。这个水代表是淡水资源，土地资源都很紧缺了。尤其中国，我们为什么要18亿亩的这个红线土地是不能动的？因为这是每个人吃这要命的问题了啊！如果大家还想得起疫情期间，当你被隔离的时候，什么排第一位？就是每天谁给你送菜了啊！没有这东西怎么弄？所以极端的时候，就是这吃是最宝贵的啊！那时候。没去谈什么可口可乐那有的吃就很好了然后呢，所以呢，海洋是世界上最后一个可以可持续提供食物的地方，这是我们认为很重要的地方。那怎么来做这个事情呢？科技创新所以我们希望把养殖业或者这么个行业不要看作简单的一个海洋农业，我们可以换一个视角去看所以在2021年。Nature 的封面出了这篇文章了，很吓人。那篇文章我还记得，2021年的9月15号，Nature 这篇文章出来以后，在整个的水产界引起巨大的轰动，因为这种国际的顶刊以封面文章会来报道水产养殖，没记错应该是第一次然后我们就很纳闷，后面一查吓一跳，那一天 Nature 以及它的子刊。在1天时间发了5篇养殖的文章然后再宣传一个概念叫做 Blue Food。Blue Food， 那 Blue Food 是啥呢？其实我们换过来讲就是海洋渔业但是它的背后，它用了另外同样一批作者后面出了一本蓝皮书了，这是给政府看的了，叫做 The Future of Food from the Sea 非常好理解了未来的食物来自于海洋，就这么简单。然后呢，我们会发现一个很震惊的一个事情，因为中国的水产养殖产量占到全球的60%，然后美国开始出各种政策，要大力鼓励美国人来研究水产养殖，欧洲也在出各种政策，要鼓励大家做水产养殖，然后发现中国已经一路领跑了，全球的60%的产量是他们的。然后，但是我在19年参与到了一个国际组织里面，涉及到一个国际标准的制定。然后我深深的体会到没有话语权有多么的痛苦。我是里面唯一的一个亚洲人。然后去年我退出来的时候，一个越南人加进来了，然后大概15个人左右吧。基本上都是外国，我们当然都是外国人啊，这里面都是欧美人。他们在探讨一个什么标准呢？叫做可持续养殖的国际标准，叫做 sustainable。这在以前我们觉得这管我了，我们为什么要去探讨一个可持续养殖呢？但是呢，这帮人很厉害，他们现在全球5%的养殖的海产品都被他们用了一个标签认证过的，叫做 ASC， 可持续养殖的标准。那他们现在的新的一轮的可持续养殖标准花了7年的时间，终于在今年 release 了，就正式发布。他们强大到什么程度呢？就是说，他们会去以各种的国际组织跟各个机构去谈，比如说你要沃尔玛、山姆会员店，现在基本上所有的海鲜都要可持续养殖的，那你这就先一个了，不是仅高端的。第二个，奥运会、世界杯所有里面大型的国际上的场合用的食材都得可持续的。第三个，京东跟他签了一个协议，京东未来上面卖的水鲜要50%在5年内是 AC 认证的。那什么叫 AC 认证？什么叫可持续呢？中国的
产量占了60%，中国现在发出去的 ASC 的牌照应该不到20张，中国可以卖的进入国际交易的有没有1/1000？应该是没有，啊，因为他给你谈动物福利，什么叫动物福利呢？他说他们养的鱼要感到很 happy， 啊，我说哇，这怎么理解呢？啊，然后请了一班全世界最厉害的做动物福利的人，后面最大的一个概念叫做，我们学术上很简单一个词叫 density 密度，养的鱼不能太密，啊，这个碗箱里不能产出太多的鱼，换算成中国的计算公式完蛋了，我们基本上都是这么一个房间要有1000条鱼啊，人家说你最多养100条鱼，所以他不跟你比产量，比产量你也比不过他。他跟你比标准，这是我第一次知道标准如此之残酷。第二个，他跟你比员工的福利，啊，每个地方哇，这摄像大哥很开心啊，不用晚上加班啊，哎，不用晚上来听课，一天不能超过几个小时的工作，哇，你怎么比呢？所以这个有点没办法，我第一次也跟他们，本来我是抱着要去吵架，要去扬国威的。结果被打得很服气，没办法。我们不能，因为我们的概念里面，卷代表的就是要产量。我们过去20-30年，我们的教材，我们带学生教的都是这个东西。我们的产量要跟袁隆平那样子，亩产量多少。这是我们对农业的看法。它的概念就是 make fish happy， 啊，我的养的鱼要让鱼变得很开心。完了。我们就在换了一个标准跟语言，我们就输了。所以 Blue Food 的背后就是 sustainable， 就是可持续。所以这个概念一抛出来，我们就想，哇，这个有点麻烦了。那这个概念谁抛的呢？我刚好在疫情前的1个月去了他们那边，就是Stanford 大学，斯坦福大学。斯坦福大学里面有一个叫 Ocean Solution 的研究所，海洋解决方案。然后里面居然一大班的人在做海洋渔业，他是做政策的，所以他组织了一个全球很有影响力的教授专家一起来拱这个概念，然后卖给很多的政府，现在很多国家都吸收了，然后在未来5到10年要大力发展，但是就是要谈可持续海产品，所以他们认为水产养殖是全世界增长最快的食品生产的领域，下一个10年捕捞加水产业的总产量超过牛肉、猪肉、畜禽。所以这是一个会快速增长的时代了啊。那里面有个里程碑的事情啦，就是我们把这么一个事件叫做海洋里面的狩猎跟农耕时代了。就是捕捞我们认为是狩猎时代，然后养殖我们认为是农耕时代。那我们想，我们去驯化鸡、猪、牛、羊，老祖先这是上万年前干的事情了啊。所以你现在在看。野猪现在真的不好吃了啊，那个硬得一塌糊涂，完全不符合我们的对美食的需求嘛啊，那就是驯化的一个过程了。所以我们2014年全世界水产品的养殖量第一次超过捕捞了。那未来这条线从90年代开始捕捞就一直平稳了，因为我们在控制，我们要保护。那海产品的量增加纯粹就是靠养殖，所以养殖未来会非常非常快速的增加。那我们怎么去实现 sustainable 可持续呢？我们农业部、我们的政府、我们的学者也开始对外去谈这个事情了。于是有了个名词叫蓝色粮仓。然后我们把我们叫做分层去看待我们的海洋。第一个从左到右，海岸带以上的叫陆地，陆地上我们要养什么？第二个我们有个近岸。尤其福建，尤其福州以北最厉害了，一片一望无际的滩涂地，对吧？宁德海鲜为什么这么出名？它是靠小海鲜出名，它没有什么但是一条跳跳鱼就足够。舌尖上的中国第一期，我印象很深的第一个画面就是在钓海鲜，钓这个跳跳鱼，宁德的等等，所以它在这么一个滩涂地里面然后我们做出了很好的一个养殖的贡献了。第3个就是水深20米以内的，第4个水深20米以上。
那中国的大陆架，如果认真去看，很有趣啦。我们从最北的黄渤海一直到三亚的门口，当然台湾这一侧除外啊，我们只走我们大陆的这一个板块，我们近岸的水都很浅，大概水深50米就是最深的地方，所以我们在定义所谓的深远海养殖的时候，我们中国人自己定义了一个叫深远海，叫水深超过20米叫深海，所以我们每次用英文跟老外去讲什么叫做 deep sea， 他们说这不在开玩笑吗？水深20米叫深海啊！但我说我们只能这么定义，因为我们现在在水深超过20米的地方的养殖是一片空白，所以代表我们的空间已经足够大了。但因为地形地貌，比方说你如果有机会去到台湾的东侧，就台东花莲那一侧，它是一出去1-2千米水深，这是地缘结构造成的。你到了海南三亚再往外走，也是3千米的水深。但尤其台湾海峡，你要知道我们最早的一波人去台湾是怎么过去的呢？是走过去的，我们当年如果大家去了解历史，就是一个冰河时期，我们这边浅滩，我们要台湾浅滩，就是在中间，在一些退潮的时候都是裸露出来的，然后就福建人就走到了台湾去所以你说在这个地方，我们靠海吃海，靠的就是这些东西。那我们是怎么转型？我们也做了非常多的顶层设计这国家农业部带着一班专家在做陆地上我们未来希望的是做循环水养殖、可持续的陆基，然后包括后面的大数据的东西，因为这个行业未来是非常的多学科融合，包括工科的利用。第二个，它是要养护跟开发利用相结合，就是福建人最爱吃的小海鲜都在这个地方各种滩涂地、贝壳类、藻类小的鱼虾都在这个地方那你要怎么来做？第三个叫多营养层级，就是你单一养大黄鱼投的饵料那个就污染环境了。可是在它旁边，你去养一些生蚝，生蚝会把它的粪便、残渣滤食，有养鱼的地方旁边养那些生蚝就变得很肥所以如果没有养的话，生蚝的滤食性的能力极其强，24小时都在过滤海中的海藻。所以现在就因为大家太爱吃生蚝了，现在生蚝遇到一个很要命的事情，就没地方可养了，因为水都被它滤得太干净了都滤到生蚝现在很瘦很瘦。现在怎么让生蚝变肥，现在是整个产业科技界的最大的问题所以它一年只有几个季节会肥因为这个生物的很特殊。但是你如果把它融合起来，变成一个养殖模式，它就变很好。最后一个到深远海去挺进深远海然后来走一些部分等等那因为这个原因，就跟我今天的题目终于可以讲到叫做福海粮餐为什么呢？因为福建的产量全国长期第一，然后我们也用了刚才那个什么海洋经济的那个数据我们来做了一下这个把全球海洋经济的国际排名，我们当时算了一下，把福建的产量拿出来，可以排在全球第4位。所以我们在想，哇，我们如果把福建的渔业做完，这就是篇世界文章全世界超过福建的就没有几个国家所以我就觉得我们占领了一个在全世界都很厉害的一个地方了就相当于我们讲这个宁德时代造了全世界多少块电池一样，我们完全可以讲全世界多少的海鲜来自于福建省所以我们把这个事搞完够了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1000个亿的产业。我们统计过，福建省的渔民超过100万的人所以它背后需要这么多的科技人员去支撑这些民生产业了。全国80%的大黄鱼、鲍鱼，50%的海带，1/3的母鱼加海参来自于福建省所以这些就是一个民生跟生计产业但我们的模式还很单一，我们是滩涂、池塘、筏式、晚香工厂化，但是在国外做的非常好的晚香干工厂化，这是三文鱼的主要养殖模式。福建的产量不到7%，我们都是非常传统的低成本但是未来劳动密集型的，你如果有机会去看，哇，那渔民很辛苦那个手，然后确实很残忍到了
就是风湿病啊，很多，因为你就要天天住在海上啊，所以我们也希望通过科技的力量来改变这个事情，然后也遇到了很多的问题啦，养殖环境管控、近海捕捞，然后生态的环境安全，养殖到目前还是被认为是污染环境的一个部分，等等等等，所以都需要科学的东西啦，啊，那所以呢，国务院在2019年第一次是以国务院的名义，建国以来第一次了，发了一个文呐，叫做关于加快推进水产养殖绿色发展的若干意见，其实背后也是 sustainable 可持续发展啊，然后提出来了科学布局转化养殖方式了，所以正在慢慢的变好。那福建是因为排第一，所以也是治理的最重要的地方啊，所以我们也非常关注，然后看看从我们的技术上面有没有办法去支撑啊，所以海洋农业的新质生产力啊，这就是我们认为我们在做什么。我们希望把新质生产力听起来非常，刚才离大家有点遥远或者听起来很书面的一个词啦，我们去理解，就是我们怎么利用好家门口一片海，中间加上我们的科技力量，让原来有污染或者这个纯粹就是靠产量去支撑的体系，变成一个很高质量的海鲜。我们不要再就觉得挪威的三文鱼卖的就是最顶尖的，日本的料理店的东西就是最贵的。我们的朱富贵也可以做得很好嘛，对吧？也可以这么多人去排队嘛。我们福州本土的企业啊，等等这些事情，但是它背后有故事，很长的链路要去讲了。朱富贵再往后走，只要他因为他目前在筹备上市，他一旦往那块走，一定要做可持续认证，他的海鲜产品，否则他的采购受到社会企业这种监督，上市公司的企业，这一定要走这些等等啊，所以我觉得数字化再加环境保护型的智慧养殖模式，这块我们福建理工就很强了，就本身就是在这一块，然后找到家门口的一个应用场景，应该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故事了，那我们把这个叫做 1.0、2.0、3.0 啦，从90年代带到10几年前，再到当下，我们从一个你只要有海域进行加氧化，我刚才讲从狩猎时代走到农耕文明时代，再到过去的品种的不断的更替，我们用生态的办法做得很强，到了当下我们提养殖，居然提的叫工业化、机械化、智能化跟信息化，其实就是理工在干的事情了。所以我们不认为这么一个东西跟大家这个学应该是强相关。然后养殖原来一般人都是学生物背景的，我们现在一直把海洋渔业、海水养殖当做一个非常跨学科的领域。我自己现在在厦门大学在做的一个海水养殖的一个中心也罢，一个研究小组也罢，我们跨了全校可能快10个学院的人，最近我们完成了最后一张拼图，就把医学院的人拉进来了，因为最后吃的是健康，所以我们得知道每一个东西吃完以后背后健康的事情然后我们也拉了经济学院的人在分析产业经济，因为中国农业一直出现的问题就是经常会看到丰收不丰产一丰收农民就亏钱，然后什么树上连龙眼摘的成本都超过卖的成本这种问题，所以它背后还有一个经济学的规律等等。只有把这些东西都整合起来，你的产量可控、品质提升，然后还有一些治理能力提升，这才是一个美好的乡村振兴该有的东西，而不是简单的我们一味的提高产量等等等等。好，我们有没有问题？我们稍微那个一下，然后可以休息一小会儿，好不好？有没有问题？没有的话，我们休息个10分钟，好不好？好，谢谢大家。宗旨：聚焦智慧海洋、海洋智能装备、海洋测绘和海洋文化与科技融合发展4个领域。2021年10月成立至今，获批国家自然科学基金、国家社科重大项目、福建省科技厅接把挂帅科研专项的项目50余项，累计总经费超6500万元，形成一批具有代表性的学术课程和产品样机。
获批福建省首个智慧海洋技术海洋机器人本科专业，设置智慧海洋技术、海洋机器人、测绘工程3个专业。2025年，学院有联合培养博士研究生9名，在校硕士研究生103名，本科生255名，逐步构建了具有学科交叉、理工融合特色、本、硕、博贯通的3级人才培养体系。学院设立教学评导组，全面指导青年教师教学活动，旨在提升青年教师的教学能力和教研教改能力，保障教学质量。创新设立班导师组织，由专任教师、研究生共同陪伴和指导大学4年的学业、生活、就业、升学全过程，构建3全3动、5育融合培养体系，培养具有家国情怀、综合素养、专业能力的现代化海洋工程与技术的应用研究型人才。注重文理兼修，邀请知名专家大师，开设大学生综合素质养成与实践特色系列讲座和实践活动，培养综合素质，提升综合能力。学院将开设中英文授课课程，与国际科学前沿接轨，融入福建两岸融合发展示范区建设，开展闽台海洋学科交流，多渠道争取社会资源，设立专项奖助学金，对学业优秀和家庭困难者给予奖励和资助，助力高质量人才培养。以向海而行的坚定，铸就逐梦深蓝的担当。面向未来，学院将始终坚持以人才培养为本，应用研究为主，产业推进为先，开放合作为重，多元协同为要的科教产融汇，理工文融通，多学科交叉融合的办学特色，努力建设为开放的研究机构、综合的试验基地、融合的研发实体、海工的人才摇篮，为践行海洋强国战略、服务海洋强省建设贡献智慧和力量。海洋藏着多少奥秘？在这片蔚蓝之中，有着蜿蜒逶迤的海岸线，昼夜不停的海港码头，富饶多产的海洋牧场，巨人列队的海上风电，经纬大洋的科考船队，取之不尽的海底矿产资源。海洋孕育生命，连通世界，促进发展。从海上福州发展思路，到海洋强省发展战略，再到建设海洋强国宏伟蓝图，习近平总书记的海洋情怀和蓝色信念与福建息息相关。闽在海之中，海为闽人田。福建省海洋线长度位居全国第2，海洋经济总量多年位居全国第3，海洋资源得天独厚，海洋文化底蕴深厚。福建理工大学积极响应海洋强国战略，在弘扬大机电、大土木传统优势的基础上，将大海工作为学校重点发展的第3级学科方位，以劲风之速，先后创设智慧海洋与工程研究院、智慧海洋科学技术学院，融合科、产、教，按照创新实验室模式，筹建智慧海洋产业工程院，3院一体，统筹推动教育链、人才链、创新链、产业链的教育体系4链深度融合，用开放的意识、改革的勇气和创新的思维办学志愿，全力推进海工科技创新和海工人才培养。学院由黄宏武教授倡议创办，邀请国内外院士、知名专家担任学术委员会和战略委员会委员，
由来自原解放军海洋研究院、海洋测绘研究所、大连舰艇学院、解放军信息工程学院的海洋测绘团队，以及具有海外留学工作经历、名校博士构成学科交叉、梯队合理、美育专家、教学特长、科研特长、产业化特长等特色人才的多元师资队伍。目前拥有办公场地近4000平方米，实验室场地约3000平方米，陆续投入建设和完善成果展示厅、学术交流厅、师生活动厅、专业实验室、多功能水池综合实验室等，具备良好的办公条件、教学科研和实验条件。此外，获批海洋智能装备福建省高校重点实验室、海洋文化与科技融合发展研究中心、福建省社科基地，组建福建省海洋渔业局智慧海洋联合实验室，与国家海洋技术中心、自然资源部海洋3所、杭州深浩科技股份有限公司等等开展研究生联合、实习实训基地等产学研合作，具有优越的教学科研平台。学院秉持科技强海、以工兴海的宗旨，聚焦智慧海洋、海洋智能装备、海洋测绘和海洋文化与科技融合发展4个领域。2021年10月成立至今，获批国家自然科学基金、国家社科重大项目、福建省科技厅接榜挂帅科研专项等项目50余项，累计总经费超6500万元，形成一批具有代表性的学术课程和产品样机。获批福建省首个智慧海洋技术海洋机器人本科专业，设置智慧海洋技术、海洋机器人、测绘工程3个专业。2025年，学院有联合培养博士研究生9名，在校数。也鼓励大家啦，可以待会儿最后的环节，大家可以提1-2个问题，好不好？这样子大家可以更好的做一些交流了。好，那下一个环节就讲讲我自己在做什么了啊。这是我自己的科研的工作了啊。那我自己从03年读研究生开始啊，然后接触到这么一个叫做鲍鱼的物种了啊。那对于福建人来讲，可能现在不陌生了但是这么一个物种，其实背后有很多的故事了所以我想在接下来这个部分里面，我就重点谈谈我自己的科研的工作了啊，然后也作为这个福海粮仓的这么一个工作的一个缩影了啊。可能大家我不懂，可能你们这辈人不会有这个想象，起码稍微年长的中年人的印象中的鲍鱼，或者大家想象中的鲍鱼应该是这样的：历史上的宫廷名菜、传家之珍。我记得今年春晚上面，我忘了是一个小品还是一个相声里面，还谈到什么2头鲍、3头鲍，大家在谈的时候还是那种哇很贵的那个样子啊。然后10几年前那小沈阳那个第一次亮相的时候，点的菜里面也是鲍鱼、龙虾，但想象中好像是这种概念那中间有一个推波助澜的，其实是香港人。香港在经济腾飞的70、80年代，出了大量的这个很奢侈的东西，中间一个奢侈品就叫阿一鲍鱼了，就恨不得一只鲍鱼几万块钱然后变成一个顶奢，所以代表的那个时代，所以有一部电视剧叫《溏心风暴》，当年很火了这中间摆的就是祖传的鲍鱼了这一粒几万块钱等等我曾经很想，因为做这个行业做了这么长，我去的时候到香港很想咬牙点一颗，实在点不下去，实在会肉痛所以所以代表了这么一个事情了。但中国人对这个物种的认知有几千年了。我们最早可以追溯到的历史上面，从曹操开始，居然就很爱吃鲍鱼等等等等。所以中国在历史上以前这个宫廷叫做1品官员吃1头鲍2品是2头鲍，所以就有这个说法，1头鲍就是1斤，古时候的斤就是
半斤8两那个斤就16两的那个斤，一斤有几只？如果一斤1只叫1头豹，然后2只叫2头豹啊，所以这个数字越大，个头越小了然后呢，1910年，那我们可以想想100多年前，中国第一批华工到美国修铁路，当时在美国的加州，到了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很出名，它后面因为一个动画片出名了，就是《海底总动员》，里面有一只小丑鱼叫尼莫就是在那边的一个蒙特雷水族馆，就在那个地方，就在水族馆的门口。就有这个照片，华人到了那边去修铁路，然后干华工淘金，结果非常之惊讶，满沙滩上都是大鲍鱼，然后本地的土著人根本就不吃，所以他们就捕捞，把壳去掉，做成罐头晒干卖到国内来，这是很正常的一个贸易了。然后呢，贝壳堆积如山，然后就美国居然形成了鲍鱼的捕捞行业。过了100年以后，美国所有的鲍鱼变成濒危物种因为谁吃呢？就中国人吃所以呢，现在美国几个研究鲍鱼的科研小组跟我关系都非常好，都在研究怎么保护鲍鱼。我说中国满地都是鲍鱼，对吧？他们就在那边野生的怎么修复气候变化等等这些事情就来了。然后22年全世界一统计，70%的鲍鱼都是濒危物种所以那天这条新闻出来的时候，一个媒体采访我，他说怎么市场上都是鲍鱼，那为什么鲍鱼又被列入濒危物种名录所以这就背后就是我刚才谈的野生的跟养殖的一个关联。我们到处都是大黄鱼，对吧？可是野生大黄鱼一条要几千块钱，就这么个简单的道理然后上个月，2026年中国国家地理的封面，南北接力，闽鲍称王，中国鲍鱼版图何以改写？写了40页，然后里面大量的篇幅是我们课题组做的事情了。然后我们也很欣慰，因为这是2004年中国国家地理的封面，4大美味燕窝、鲍鱼、鱼翅跟海参，写了4篇文章，然后中间鲍鱼也写了大概20-30页。鲍鱼的词汇叫做美食、富贵与权力这就是在2004年的时候，我是03年读的硕士，所以这是我看到第一篇，也是对我影响极大的一篇文章，就是当年对于鲍鱼的认知就是这种认知。所以我们也非常之感慨了，我们通过20几年努力，科研团队加产业界的智慧，我们把鲍鱼从一个美食变成了现在几乎真的是鲍鱼自由了。这就是过去20年，我想一个水产业的一个贡献，或者说一个缩影了所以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这背后的科技创新是怎么做的。我们后面整个产业界用的这一句话了，叫做“旧时豪门名贵品，今日百姓桌上餐”。这是一个非常真实的，也就是发生在我们家门口的，然后一个案例了。所以我想以我个人的一个科研，从03年那时候哪里从来没吃过一斤几百块钱的东西，开玩笑所以然后到这20年，我们科研团队在做的事了。这个是我当年的博士论文的题目我花了6年时间在做这个事情。然后这是养殖的第一个品种，大家可以反正名字杂色鲍看这个贝壳还挺漂亮，可是这个个头很小大概如果我们叫几头鲍，这个叫20头鲍就1斤20头就可以卖了，1斤卖100-200块钱，大概当时就这个样子就这么大然后花蛤比花蛤大一些，1只5块钱那这个贵得离谱的事情。那中国的鲍鱼养殖简单来讲就分成几个阶段。70年代末，我们在福建的东山实现了科研突破，中国第一次育出了鲍鱼苗大概就这么个事儿。但你可以想，那个年代没有商品经济这个概念，所以一直到了90年代初，当我们的台湾同胞到福建来开中国的第一家鲍鱼厂的时候，也在东山，这中间隔了快十几20年所以我们最近第一波的老先生们还健在的没剩2-3个人了
然后我是上个月开了一个会议，一位老先生80几岁握着我的手说他跟我的导师商量了，说接下来他手上的那些最早的数据资料，想让我们来保管了。我最近一直让学生来策划这个事儿，因为好几个人走之前，现在都把他最后的材料给我们了。我们希望把中国在科研这50年的所有的东西，最后想给他们做一个博物馆啊，然后把一个科研的故事给他做完整掉了啊。当年他是个刚毕业的大学生啊，然后怎么就看着这些事一步步变大变强啊。然后90年代台湾同胞做第一个企业，然后跟我们也非常好的朋友那一波人啊，然后听他们讲的致富故事，就像很好玩的。每次他们看到我做农业，都会说：“你看过中央7套或者17套一个节目叫《致富经》吗？”啊，那个《致富经》就是属于那种他说，台湾同胞会偷看我们的电视啊，看着看着看完《致富经》，都到大陆来做农业来了啊，原来那么赚钱啊。其实当然这里面有一些这个媒体的东西了，但挺好玩的，就是说这个事情确实非常的暴利啊，那个年代，然后呢，到2000年前后，产业上出现了一个病害，这个病70%会死掉，啊，然后多的话全军覆没。所以我刚读研究生的时候，我导师接到这个课题，是一个国家863课题，科技部最大的计划，然后他的课题的任务就是培育出抗病的新品种，所以我是他的第一个博士生。他给我的博士课题就是你把这个课题完成，你就可以毕业了啊，大概所以我的课题很简单，就是培育出这个新品种，成活率能够提高。所以我现在想一想，哇，当年我的老师很厉害啊，他很精准的，反正就是这个题目，你就每天就想这个事儿，也不想什么理论啊、发论文，那好像也没带，你就解决问题。所以呢，我就开始看袁隆平的论文啊，因为我用的一个技术在当年国际国内用的就叫杂交，那中国人最不陌生的一个人就是袁隆平，对农业的理解就是杂交。所以我们看完以后做的第一个事儿叫做你要去找种子资源。袁隆平当年发现3系杂交中间的一个系就是在海南的野生的水稻里面发现了一株，然后做了3系杂交的体系了。所以我们要到大自然界里面去找一些比较基因上带着抗病的或者等等啊，因为你没有这东西，你不能在实验室培养出来这个东西了。所以所有的农业都是种子资源，因此全球为什么我们现在认为农业的种子被卡脖子，就是因为我们的种源是被老外的公司给控制住了啊。他们当然后面是有目的的商业的利益驱动了，我们无可厚非了。但是这么一个物种，当年处于捕捞再到养殖，才过去10几20年，所以我们花了不少的时间，从日本、台湾、中国，我们自己的台湾、福建、广东、海南、越南，就把有这只鲍鱼的种都拿回来到福建来驯化啊。大概第一个工作然后就开始做各种杂交。那为了放这张照片，这个本人不是我，这是我一个学生，现在在福州当大学老师了。因为鲍鱼的配种在晚上，它是个昼伏夜出，就白天在睡觉，晚上在他出来吃东西啊等等啊，所以所有的行为都在晚上，所以折腾的我们够呛。还好那时候比较年轻，还能熬得过夜啊，所以大量的实验就在晚上开始做到天亮，大概就这么一个生活周期了啊。然后做完实验，95%以上都是失败的，因为你这样拿那么容易，然后我们就在想各种杂交能不能运气好碰出一个杂交组合，或者哪一只跟哪一只配，就这个就是真的就跟这张为什么放黑色，就是就跟黑夜里面一样，头上带个灯，拿个手电筒就在寻找的，这是当年一个很正常的状态。然后后面要去海上做测试，你做完实验要交给渔民，然后去测评盲评哪一个好，一个养殖周期1年啊，大概就做这个事儿。然后我经常跟他们分享，我说如果没有这张图，我应该大概率就不做科研了啊。这张图是一个存活率在这个下面哈，从4月份每个月的存活率了啊。然后我们做了不同的杂交组合，这是我自己发第一篇的英文文章了啊。从存活率100%，如果你没有任何的育种的技术，存活率在15%，就是个对照组，这就是渔民养的正常就这个状态。然后呢，我们做完当年突然间有一次有一个渔民很兴奋的看到我，就跟我讲了，哇，都在死啊，就你那
那2个实验怎么没问题，在同一个池子里面，正常会病毒或者细菌感染都会死得一塌糊涂的。然后一去看，哇，别的组都已经要么死要么病的，就那几个还是很生猛的在吃东西等等。哇，然后我们发现，原来运气老天爷还赏饭吃。找到了一个组合很好，后面我们去琢磨到底是什么原因等等，后面就把那2个品系保留下来，然后我们培育出了福建省第一个的水产新品种，成活率提高30%。我运气不错，我才延期了半年，我在我博士毕业前1年把这个事儿弄的，当然是硕士加博士了，6年时间，后面到第6年半的时候把这个事儿搞定了，所以还。确实运气不错然后这个故事当年是两岸同时在发生，所以呢，台湾的学者以台湾海洋大学的学者为例，他们走了另外一条路，一个是从饵料的角度来做，去解决他们什么吃什么；一个团队是从看病的角度，就我什么做疫情的防控菌隔离消杀。我们知道这些，那我们团队是用育种，我们认为要去改变海里的环境，难度很大，只有让自己变得更强壮，你就抵抗过了这个东西。我们回想一下，其实跟我们的这个非典很像的一个案例了，对吧？最后其实就人免疫力熬过去了，就那个了。所以我们也很幸运走到了那个，所以几个团队同时在做竞争结果我们跑赢了然后跑赢非常之现实，所以我一直觉得这个。很多东西就是在于你能不能把事儿做出来，然后呢，我们就被台湾的渔民邀请去台湾推广这个品种，我们都不知道，就陌生拜访，然后通过人就找到了，所以你只要做出一个东西，永远都是有人去找你的然后呢，这是他们的养殖渔民协会的会长，然后就专门叫我们过去讲课，然后品种怎么给他们用，因为用了就会赚钱嘛，就很现实的一个事情。所以我们大概花了3年多时间到不止09年拿到新品种证书，12年、13年的时候，台湾的70%养这个品种我们因为这个事拿到了我们第1个奖，就是教育部的2等奖，这是我们的第1个故事当然里面很多东西我们时间限制，我们讲这个结果了。总而言之，迈出了第1步，就是我们觉得培育新品种，然后这条路径是走得通的。但是我们遇到了一个很残忍的一个事情就是从99年发病到09年我们解决这个问题，中间各个波折老百姓等不起10年没有鲍鱼吃所以他们想了一个其他的办法，就是我们福建的种出问题，我从别的地方养别的种，因为中国只有2个种，一个在大连，所以他们就把大连的种移到福建来养然后一养。夏天过不去，70%-80%在夏天就死掉了，这个很正常，它不耐水温嘛，就是我们讲的橘子什么在南方北方养，大概就这么个故事了。那他们就想一个办法，那我就因为很贵嘛，那我就夏天我把它运回到山东跟大连去，冬天再运回来，解决了这个问题，叫做渡夏。所以这是中国在全世界。独一无二的叫南北接力，6个月在山东，6个月在福建，然后用这种船，用各种活水车就运过去运回来，大概这个目前中国的30%的产量几万吨就这么运了所以央视每年到这个季节都很热闹，5月份福建运鲍鱼了到山东去，场面很壮观，他们跟我讲了很多辛酸血泪史就是这个船走到山东要5天5夜。结果一开始没有对海洋不知道，因为他那个船一开始没有这么专业的船你可以看到这边水是一边进一边出的在里面，所以它其实就是一个铁壳，水抽进来进去就是远水了，海的远水了。结果运了几次全军覆没，然后后面发现在哪里全军覆没，在长江口全军覆没，就一过浙江就死，结果发现长江出来的水是淡水。就很简单的道理，盐度不对，但渔民不知道所以一艘船几百万的东西，那在那个10来年前，你开玩笑，这个倾家荡产的事情，所以民间要做实验就这么个事儿，
讲完都觉得不可思议了，后面就很好办法，一过舟山，船舱关起来，然后就那几个钟头拼命打氧气，让它能够过长江，到了江苏，再往上就没事了，所以我想这个其实本身也代表了这么一个事情了啊。那有了这个事情以后，我们就开始我们的第二个课题啦，那就是说对老百姓来讲，他们遇到问题就是那能不能不搬运呢？然后我们能够有一个度夏成活率的提高，那这个就不是看病了，它是抗逆耐高温的问题，所以我们就在想，那我们要来做这么第二个品种，那我们就遇到了一个问题了，怎么样很好的去评价耐高温？我们可以想象中长得快，然后什么抗病，我们基本上都能看得出来它的一个表型是长什么样子的。可是你怎么知道这只鲍鱼耐高温不耐高温呢？就相当于今天晚上我们空调开这么低，我们可以看到我穿短袖，我这是穿2件类似这可以看到一个怕冷一个不怕冷，对吧？可是呢，以前用的办法它叫做半致死实验，就是温度一直升，然后那个有没有死掉一半，然后我们这个做实验里面经常用到的一个部分了啊。可是当你的温度提到那么高的时候，你活下来的鲍鱼基本上也状态都很差所以呢，我们就我想做的是无损的测评，就没有损伤它的一种测评。所以我们找这种办法找了好长时间，就是又不折腾它死掉，然后还能够让它一下就知道该干嘛。然后Stanford 大学George Somelo 教授刚好到厦大来做报告，哇，一个故事就他们在海洋里面的贝壳类上面很小的海边的帽贝里面发明了一个装置去测它的心跳，我说你干嘛做这么无聊的事情？他说因为心跳代表它的代谢，所以是跟它耐高温能力是正相关的。你把它心跳研究明白了，就代表它的耐温能力。所以我们就在他的帮助下建立了这一套测鲍鱼心跳的数据，你可以看到它的心电图，其实跟人是差不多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就给几千只鲍鱼测了心电图，然后在不同的温度下去看它的这个波动情况怎么样。就相当于有一些到了热了之后，还是非常的平静；有一些一升温就开始非常焦躁，这个就不在那。那我们把那些就拉出来，它也不会死，也没什么影响，然后就繁殖下一代，就一步一步的做。那这个事做完，我们就一发不可收拾了。我们就发现，原来要给鲍鱼做体检是个很有趣的事情，比如说它不仅仅是这个，比如说我们很想知道，我们跟做声学的老师一起研究，它吃东西的时候声音是什么样？没有人知道会做这么无聊的事情，所以我们用了他们研究的一个水声仪放到里面去看吃的时候、睡觉的时候、爬的时候的声音，结果我们发现了非常多很有趣的频率跟等等然后这些东西其实会引导我们去做后面的工作，比如说它的运动轨迹是怎么样，我们用一些摄像头来做它的运动的轨迹从小到大的怎么弄，然后我们来看吸附力，因为鲍鱼只有一个壳，它会吸在上面，我们经常如果在家里有料理过的话就拿不起来，结果我们的学生去测，有一些鲍鱼是有力气，有一些没力气，这个力气可以差到30倍。所以我们如果到外海那种比较恶劣的环境去的话，我们叫做健壮性。那你还是一样比较健壮，它别的指标就会好，肉比较 Q 弹更好吃。第二个，遇到环境恶劣它会更好。第三个，它既然对光那么敏感，那它在不同的光线下面的反应是怎么样？结果我们发现，原来它很怕红光，喜欢蓝光然后在什么环境下光还会出现它的性腺的发育？那这样我们交配之前很重要一个就是要性腺处属一下就可以提高很多等等。所以最后我们又找了他们一个办法，我说你能不能把所有的这些东西集成起来？我想做一个鲍鱼的运动手环，给它贴在贝壳上，那你这样我可以实时的看到它的东西。然后第一个给我做出来差不多麻将那么大我说你这贴在它背上，一座大山会把它压死掉然后一直做，现在剩指甲盖这么大
然后我们就开始要把它量产，因为我想做到量产之后，它才能够去监测一个大的群体的数据，所以这块现在在突破中。这是我们在做的，给它贝壳上基本上贴了一个芯片，能够实现这些心率、爬行轨迹或者等等了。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工作了，延伸出来的这些工作了。那反正过了很多年，我们也因为中国培育一个新品种要4代，4代的话，鲍鱼是2年1代，所以大概反正做一个品种就8年。8年以后它还要试用2年，所以我们每一个品种刚好是10年，啊，所以这一个品种我们又花了10年的时间，把那个耐热的做出来了，然后基本上也能解决在地，你如果老百姓不想运走也没关系，你就可以，所以像70%鲍鱼不用运了，还有一些他们现在很多是为了错峰销售的原因等等，倒不是简单的就是为了产量的问题了，这是我们的第2个事情了，然后就有了我们的第3个事儿来了。等到我们做完这些事的时候，中国的鲍鱼产量从当年全球排到第5、第6，我读书的那会儿开始了，到那个时候我们的产量又占到了全球80%以上，啊，然后就遇到了我刚才讲话语权的问题了，啊，我是15、16年的时候真正意识到这个事情有多严重啊，然后呢，他们就开始讲国际上有一个鲍鱼产业的鄙视链，就是顶端就是什么南非鲍啊、澳洲鲍鱼啊，包括你们现在看到的新西兰的黑金鲍啊等等，就是1斤几百块钱的。当时中国量已经很大了，大概是1斤有个50、60、60、70，但是我们的产量再大，他们的价格从不松口，啊，他们20、30年可能就那20%的鲍鱼赚了全世界50%到60%的利润。这是中国产业中经常出现的问题，我们很辛苦，别人赚很容易的钱。然后里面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质量，那质量是什么？就我刚才讲叫几头鲍这个概念。那几头鲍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消费的是16到25头的鲍，啊，都是小规格，你在朱富贵吃的，这些东西了啊。所以我们看起来很热闹啊。上面的叫干鲍，他们有专门的晒制、烹饪、弹性的办法、研制办法。都是不告诉外人的，啊，然后绝密的啊，只传家族怎么弄的，搞得很玄乎了。然后越大的越贵，所以上面的是下面的几倍的规格。那因为中国是这种东西都跟物种相关了，所以你就做不出大规格的，因为我们本土的2个品种最大养到5个头，所以他们就把5个头以上的鲍鱼这个市场就全部瓜分没了，啊，所以这就是我们当时遇到的第3个的产业的问题。所以我们后面我也参加工作几年了，但是整个团队就在商量我们的第3个品种做什么，那就干这个事情。但这个事情又遇到一个问题了，我们可能在中国范围内去找鲍鱼是不够的，因为中国的鲍鱼都是中小规格，它受到各种驯化、长期的进化的原因，鲍鱼的一个分布带是在南纬、北纬35度左右，啊。所以这边的鲍鱼都非常大，我们是在亚热带地区，就很小个，就跟人种一样嘛，就是越冷的地方，通常人就越大只啊，大概物种就越大，大概就这么个概念。所以呢，我们就从国外全球来引种，那好处是说中国人爱吃这个东西，所以我们去海鲜市场就可以买到了，但是你得驯化、引种，然后国际上也开始做了第2个杂交，我们刚才是同种之间不同地理群体。所以它没有生殖隔离，然后产生杂交优势，但是这个实验就做到了，它是跨物种的，啊，那如果你不去干预，国际上在做跨物种间的杂交，受精率有可能发生，但是很低，可能5%、10%，啊，然后全部处于实验阶段，没有做到产业化应用的，但是给了我们一个信号啊，所以我们又花了很多年的时间，我们首创了一套全球的这么一个远缘杂交的育种体系。它要解决几个问题，比如说，我们最后找到了2个物种，在今天谈特别合适啊。这个绿豹来自于美国，中文盘豹来自于中国啊，这是真正的中美外交了啊。然后呢，培育出来的一个杂交种呢，一个在太平洋的东侧，一个太平洋的西侧啊。然后呢，哎，这还真不知道，我晚上是国宴了，我不懂最后会不会上鲍鱼啊。如果今天上中国的鲍鱼，大概率就是这只鲍鱼了，啊。
所以呢很有趣啦。这两只物种，一个在春天性腺成熟，一个在秋天性腺成熟，所以你要让两个杂交在大自然界几乎不可能。所以我们就在想各种办法。我们想到最极端的做精子冷冻保存，把医学上那一套就全搬过来了啊。然后呢，可以第二个，我们做性腺同步促熟的配合饲料，专门给它研究营养配方，让它的性腺慢慢的靠拢。第三个就刚才谈到用光线啊各种调节，所以我们最后让它不仅要同时性腺出熟，最后要让它们产卵排精的时间控在1个小时以内。所以就从那个尺度从几个月要拉长到1个小时，啊，然后我们做完这些时候，惊讶的发现，它的受精率可以大幅度提高到50%以上，从5%提到50%，50%以上基本可以做产业化，就可以做到这种，当然里面还要去优化各种的参数指标等等了。然后我们就突破这个技术之后，我们就做了全世界各种物种的杂交，杂交以后那完全开盲盒了。所以我现在一直觉得这运气这个事儿，就是说它会来几次啊，就是这样。因为你还真的不太了解，只是凭着一种感觉或者国际上的研究往那个方向走，没做成，那我们就接着去试了。结果真的非常惊讶的是，它这种规格个体的遗传，就相当于你一个可以长到1、2头那么大的鲍鱼，跟一个小的杂交以后，会产生很大的个头了，啊，所以。我们这是我了啊，就是这一只是大概半斤重的鲍鱼了。我们第一次培养出3个头的时候，就兴奋得一塌糊涂。中国从来没见过100多克的鲍鱼，后面就一直突破200克、300克、400克、500克就1斤了嘛。我们想我们的目标就实现了，我们有1头鲍了，结果匪夷所思的，这是我目前看到的有照片的最大的1公斤2斤重，啊，那就是1000克。我们中国的记录大概是100克，就翻了10倍了，啊，然后去年我自己看到了一个，目前最大个的是2.5斤，那就完全是超越到别的国家的那个这跟脸一样大了啊，那要养6、7年时间等等，但是起码你实现了这一步了，所以他们现在说，那1头1斤叫一头鲍，那1头2斤叫几头鲍？我说在这个怎么算呢？所以叫半头鲍所以就变成了这么一个概念了。所以我们这个技术也获得了省科技进步1等奖，当时是福建省的水产很少获得1等奖，这是10年来第一个。当时第一个就大黄鱼然后后面就鲍鱼，然后也入选了一些。那后面我们解决了一个大的问题，其实就是它是用这个笼具来养这是老百姓。所以你看到为什么我下一轮我们在做的创新，其实在做机械化养殖，因为福建养鲍鱼大概将近20万的渔民然后呢，几乎都是云贵川的人，这个很神奇了，因为我们海边人都当老板去了，一赚钱就当老板去了所以就不想干这种体力活所以他们要把这一串的鲍鱼拿起来，每天投饵等等，哇，这个很容易腰肌劳损所以这一串笼子里面，之前的产量大概在12、3斤12、3斤，然后一串可能能卖个700、800块钱。然后目前中国的平均的产量，这一串大概都在25斤以上。然后我最近听到的最高的快到50斤，然后呢，整个的产值可以提高3倍以上了。所以这就代表了一个非常直接的，就是你不要增加你的面积，完全可以实现一个量产。然后我们也把国产的干鲍做出来。那去年赵龙省长到莆田去考察的时候，对这个事儿非常感兴趣，所以目前省内组了一个非常强的院士牵头的团队，在琢磨我们原料有了，但我们风味不够，所以要做国产的弹性干鲍。因为这个最顶奢的部分，现在还是靠日本，1斤上万块钱了。所以我们有了原料，现在还要去，因为它这背后很复杂，里面是一个微发酵的概念，然后可能用日本的工艺，再到我们这边就是不行，这相当于只有茅台镇才能产出茅台酒，因为那边的微生物不一样，所以现在还在做这方面功课，但基本上实现了90%口感的替代了，所以我觉得价格可能达到只有它的1/3都不到，所以未来我觉得应该是时间问题了，
所以也做了这个事情。然后因为大了之后，我是12年在澳大利亚开会的时候，第一次看到新西兰人在做了一个很有趣的事情，那女孩子应该会喜欢的啊，在做鲍鱼珍珠，啊，它有一种非常特殊的蓝绿色的炫彩，啊，然后呢，它只有大个头之后，你要去做植株实验，然后再来让它能够分泌出珍珠层，分泌颜色，所以大家在戴的珍珠手串可能都是白色的了。应该很少看到这种蓝绿色的东西了啊。所以我们要养到半斤大的鲍鱼之后，给它做手术，然后再来养1、2年，让它去分泌呀等等。所以我们慢慢的就开发出了这些产品了。现在希望在做产业化的应用了。你会看到很有趣的，中间有什么心形、葫芦形的。我当时带着这些样品，跑到浙江的诸暨，这边是全中国90%的珍珠的交易，全世界大部分珍珠的交易都在这个地方。然后我去完以后，他就看着我，他说姚老师，你能不能以后不生产这个葫芦形跟心形的？我说这不挺好看吗？送给你家里的这个女朋友或者太太，这不应该很受欢迎？他说市场没有人喜欢这种东西，你就乖乖的生产圆形的就好了。然后这一看就是理工男设计的啊。我差点想说，我的导师还让我生产几个妈祖像出来啊，那这个给了我一个启发是什么东西呢？因为一定是要遵循市场规律，所以我们现在就非常专心的要把半圆形的珍珠做好就 OK 了，就圆形的做好，因为这个市场需求最大，然后再去做优珠率要不断的提高，然后里面培育出不同颜色的珍珠的品种啊，然后等等，然后要去建整套的标准，然后一次媒体采访在 China Daily 上面，有一段话讲了这个事儿，然后过了几个月之后，突然又收到一封邮件，有一个杂志给我约稿，他说你们是不是生产出这个东西呀？能不能做一个报道？我一看，哇，这是英国珠宝协会的官方杂志，全世界这2本最好的杂志之一了。然后，所以我们在去年这篇文章发表在了英国珠宝杂志上面。我作为一个搞养殖的人，第一次很兴奋，我居然在一个珠宝杂志上发了一篇文章啊，而且还是被主编约稿的啊。所以我觉得很有趣了，把这一些事情。那最近我们在做下一个工作，就鲍鱼的血液。鲍鱼血液是一种血蓝蛋白，然后它其实跟后视镜一样，在生物上有非常多的用途。所以我们最后希望完成它的从贝壳的利用、肉的利用，再到血液的利用，整个的一个链路的完成了。把一只鲍鱼最后提升的不仅是美味，因为做到这个份上，就不是简单的这一颗。他们现在一直在帮我测算，要做定价啊。我想不要太贵了，按100或者小1000块钱的东西，优质的让更多这个消费场景可以应用。那你以后一只鲍鱼就不是按照这种价格来卖了，那卖到血液的那就提纯以后是1克按上万块钱来算，啊，所以等等它就形成了一个高质化的链路。所以总结起来了，我觉得当然科研只是一部分了，它不是说只有品种就能解决，但品种其实在过去的20年创新里面，的确占了将近1半的一个贡献度了。然后还有老百姓的智慧，我们的努力勤奋，产业界一起合作。所以中间的那张世界地图里面画的是之前的全世界的鲍鱼养殖的或者野生鲍鱼的主要的产区了，啊，然后呢，在这些地方，它叫南北纬35到40度，里面是没有福建这个地方的，所以我觉得福建人老是干这种事情，叫无中生有了，啊，就没有这个东西变成世界上，所以福建从一个不产鲍鱼的省份，成为全世界70%鲍鱼的产地，花了20年左右时间，对，然后一张增长图像是这样，然后从疫情之后，我连续接待了多个国家的产业界的人，澳洲、南非、日本、韩国，都到了厦大，再到了产业界走一圈以后，大家来寻找合作，因为我们的供应链、我们的品质完全碾压他们，然后成本又极低，所以他们几十年很好的生意，突然间完全搞不定了，啊，所以我们希望现在在做的反而是一种国际合作了。
可能要像我去完这里面的大部分的国家了，给我印象很深的地方就是有鲍鱼的地方都盛产红酒，啊，什么南非、澳大利亚、新西兰、智利，你可以想象都是红酒，法国也在养鲍鱼等等，美国。所以我就跟他们讲，我说红酒有不同的口味啊，每个人可以开一瓶红酒，然后讲背后的东西。你不会专门去就爱喝一个国家的红酒，你很想喝别的，所以我们希望现在在专门研究它的风味，然后这东西都是独一无二的。然后我们希望我们有机会跟他们不是一种竞争的态势，而是一种我们最后总结了一个词，也是我们的老祖先很爱用智慧了。叫和而不同就英文它叫做 harmony in diversity，harmony 就是和谐，但 diversity 就是多样性。其实我觉得这是当下很需要的一种，不仅是这个产品，也是还有一种文化的东西了啊。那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些也比较好玩的事了。那后面开始我们就发现，就这么一个事情还不能停留在实验室里面，我们要走出来做科普、做宣传，让更多人知道鲍鱼很好。所以我们的几个本科生很有智慧，帮我想了一个名字，叫做鲍鱼，语言的语，然后我们那时候是在微博最火的时候，我们花了1年多时间，也做到了快40万粉丝。我们写了100多篇的文章，拍了应该上百个视频吧，也非常高质量的东西。到现在，我们基于这些素材，我们出的第1本的科普书也出来了。就是初稿出来了，后面现在想转化回来。那最近我在跟那些卖鲍鱼的在谈，他们一直希望我们去做主播的培训，因为现在大量的鲍鱼是线上销售的，然后这些主播们不懂怎么去讲这个，只会说哇好大呀，很好吃啊，对吧？那背后你要讲什么东西呢？起码得像董宇辉那样，能讲出道来，对吧？不然老是就这个东西。所以我们去拆解，比方说它的色香、它的嗅觉、听觉，包括那个测心跳，大家听了都很感兴趣。类似这些东西，那内脏能不能吃啊？旁边黑黑的是什么啊？贝壳上怎么乱七八糟的是什么东西？等等等等。希望，然后包括还有鲍鱼文化，所以我们最近跟产业界希望去策划1、2个鲍鱼文化博物馆，然后再通过一些东西来了。中间这个故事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 story， 就是吃鲍鱼的故事了。所以我自己在这2年，一个很重要的任务，也就是要去吃很多鲍鱼这变成我们的工作之一了。这个故事是受国外的一篇文章的启发，我们想知道气候变化对水产业的影响，这又是一个很高大上的题目，怎么落地的问题。所以我们做了一个夏天在福建养的鲍鱼，跟在山东比较冷的地方养的鲍鱼，我们放在一个地方，请厨师用同样的料理的办法做完，然后请了36位民间的人士一起来参与打分，结果非常准确，大部分人吃出来了，在冷水的地方的鲍鱼更好吃，然后我们叫做科学实验官，所以我们通过我们的平台去招募，我得到了非常多人的报名，因为你要免费吃鲍鱼这个东西还是很有吸引力的。同时呢，免费吃鲍鱼产生的数据还能发表论文，你还会被致谢，所以我们把科学跟传播其实做在一起了，然后这一位我不懂有多少人会认识了，长得很匪气的一位大哥，是厦门的超级网红了，上千万的粉丝，叫上清杰哥了，就是在福建非常火的，在讲海鲜的，开了一家餐厅了，那杰哥在他的视频号刚开始做的。在抖音刚开始做的一段时间，在找素材，所以我们这个故事也被他做了1期了，厦大的鲍鱼自由的故事了，当时他说，后面开始收费，这1期就要很多钱了，所以也很运气很好的在做这个事情，所以我们还希望把产业的东西、实验室的东西要融合起来往前推了，变成老百姓能看得懂的东西了，那最后。还有做了一个东西，就是怎么去做国际化。这边我的一个学生加纳的学生，我觉得非常了不起。我每次都很想讲这个故事。他在我们实验室待了4年，准时毕业，中间有2年多的时间就住在养殖场，
然后我到今天都很难想象，如果把我丢到一个地方去，人生地不熟，话也讲不通，然后还在那边还得做实验，结果他的超能力，完成的非常之好了。他当年是加纳的一个渔业官员，啊，然后我们在过去的10年时间一直在做员外培训，这边人到福建来看养殖，给他们上课，上完课的过程中，我们现在就我自己几个学生就是从那边课堂上回到中国来教，来继续深造。那 Grace 就里面非常优秀的一个学生了，然后他就来联系要读博士，我告诉他这很难读啊，要很辛苦，但非常厉害的把这个读完了，然后回去现在在一个大学里面当教授，啊，然后希望在非洲一些完全没有地方开展水产养殖，啊，所以我们也还在有非常密切的合作。去年还又回来待了3个月，做一些交流，最后这个故事还上了去年的《人民日报》，啊，就是他在中国来做这个科研的故事啊等等啦，啊，所以我们希望我们到了一个有一点点勇气跟勇敢，把中国方案再输出去的时候了。但在输出去的时候，我们希望用一些比较适合的传播方式去讲了。所以我想也是海洋文化18讲里面其实很多的东西，我们把这些东西怎么糅合以后，跟我们的硬科技结合，再往前走。我想最后一页了啊，跟大家分享的是我自己的一个心得啦。这是有一次被邀请做报告，我后面想了一个词啦，我说大概率这辈子可能就干这个物种了，可能还能，我觉得再干20年应该问题不大，因为还有好多问题还没解决。但这个时代特别的快，没人愿意一辈子做一个事儿啊，所以呢，我们琢磨鲍鱼就是有3个慢的，第一个叫爬得很慢，你去看鲍鱼的研究很痛苦啊，一个晚上就得很慢，它不叫养鱼，哇，你会很开心，鲤鱼跳龙门，对吧？你投个东西，它就跑过来，它蹦得很高，表现它的情绪，虾也可以，它极少见的，它几乎没有情感沟通。我们现在找到一些跟它的互动，还得半夜趴在池子边去看它，就慢慢的爬个几厘米啊，一些东西等等。一只野生的鲍鱼一辈子爬不出100米啊，然后它可以一天，我们现在测算完一天的爬行距离大概在40到50厘米，所以你很难跟它有一个感应。第二，长得很慢，我们刚才讲那么大的鲍鱼可能要长5年以上，然后有多大呢？也就20公分，所以算过来1年长4公分，它的第1年只长不到2厘米，啊，所以你去看它就是这么一个状态。这是一只我自己煮的鲍鱼，从泡发、干泡发再到煮好，我煮了7天7夜，啊，然后它里面5天泡发，中间要用不同的水温去换水，放在冰箱里常温，哇，折腾得够呛，然后熬了48个小时，所有的骨头全熬渣了，它的肉还那么的坚硬，所以我现在跟一个力学的老师在合作，想做一些反生学的事情，因为它的吸附力是目前这么多物种里面可以在全世界，我们知道物种里面可以排在前1、2位的，就是它的体重比去它的力气，啊，所以我们福建的福州有一个企业很聪明，它生产的鲍鱼的产品找了中国举重队作为这个代言人，其实代表就是类似的，就吸附力很强了。所以几个慢之后，我相信同学们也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现在其实要求的都很快了，就像我今天晚上上课，待会还要回去啊，回厦门啊，大概大家现在就这种节奏，但这里面大家一定要有一种慢的心态，你越慢越有机会出一些好的成果了。然后呢，你们的家长一定不会再 push 你们，我相信了，因为我自己家小孩也到了高中啊等等，我们不会去，你们要去在这里面去找创意的东西，自己 happy 的事情，不要太焦虑，然后慢慢的会有一些适合大家一辈子很喜欢的一些事情了啊。好，那这就是我今天的分享吧，也2个多小时，中间休息一下，也非常感谢大家坚持到现在，希望能跟大家一些启发，好不好？谢谢大家。
非常感谢尤老师的精彩分享。尤老师以福海粮仓为切入点，用幽默风趣的语言，跟我们系统梳理了海洋生物科技创新如何赋能蓝色经济。从实验室的前沿研究到餐桌上的美食产业实践，内容又有高度也有深度，让我们能够对海洋产业发展和产业的瓶颈突破有所新的认识。接下来，同学们有什么想要请教尤老师的问题，可以提问。老师您好，听了您的发言，我觉得挺好的，有很多感悟。但是我觉得也在想，就是你讲的就是鲍鱼的一个育种嘛，实际上就是说去培养鲍鱼，然后呢，既然也是像你说的，你说野生鲍鱼其实走不出100米，那也就是说我们所做的育种其实都是为了我们人类的利益去做的。那这样的行为是不是一种违背自然的规则呢？所以我就是对我们的行为产生一些疑惑。你学什么专业的？你是学什么专业的？我是学智慧海洋技术的。啊，智慧海洋技术的，好。这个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哈。坐下来，哎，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啦，就是人在这个大自然界里面，到底存在一个什么角色啦？有一本书我不懂你们有没有听说过啊，叫做应该都听了《人类简史》，对吧？《人类简史》的作者里面有一段后面很出圈的一个文章，他讲了一句话叫做“是人驯服了水稻，还是水稻人驯化水稻，还是水稻驯化了人？”哎，这个观点很好玩啊，就是听起来哈，比如说你刚才谈，我们以水稻为案例，你知道我们为了吃饱肚子，水稻跟它原来在野生状态中的一种同类来比，它现在得多幸福啊！因为所有的物种的天性就是为了繁殖，让扩大更大的领地，无论你是怎么样，都是这个样子。可是它满足了人吃的目的，所以我们要为它去修沟渠、去水利工程，把水都给它最好的土地用来种水稻。所以水稻其实某种意义上是最成功的物种在世界上之一，对吧？因为它有利用价值，所以就变成了人被水稻给驯化掉了，啊！所以我是觉得说，比如鲍鱼其实只有中国人爱吃，或者华人有这种文化去吃这个东西了，所以全世界的鲍鱼都往华人地区在卖了。但是如果我们不去做一个很好的管理，就变成了我刚才讲美国那种地方的鲍鱼，捕捞100年都变濒危物种了。它是有很好的一种制度去约束，到最后它就没有捕捞产业的时候，是一人1天可以挖2颗，还得超过多大的，太小的还不能，等等这些很严格的制度，我相信大家在很多的网上可以看到这种东西啦，啊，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挺复杂的一个体系啦，就是涉及到我个人理解背后，就是在未来的可持续的产业里面，怎么把保护跟开发利用合二为一。你又得想保护，又不能纯粹的开发，那就变成你刚才谈的那个事情了。可是呢，你纯粹去谈保护我们的粮仓、福海粮仓、蓝色粮仓，你还是需要它。所以我们需要这个时候科技就很重要，科技就是让它的效率提高。所以我刚才里面讲的，我自己都没想到，鲍鱼的规格以这个案例为代表，可以从原来的100克不到，可以翻10倍、15倍，那这就是刚才那个产量可以2倍、3倍的翻。所以我想我们在一定的范围内去做这个事儿，同时还可以反哺回去大自然等等，这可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部分啊。所以我自己对于这些总体比较乐观，而且我们只要敢去踏进无人区，没有人去做的这些，我觉得都会不是个问题了，好不好？希望能回答一些你的问题，很好，很深刻的一个问题。其他同学还有什么问题？尤老师您好，就是您在鲍鱼养殖上面，先是培育了新物种，然后再是选了那个比较耐热的，然后到现在是从产量追求质量，在这个过程当中存在着大量的技术创新。然后我觉得你们团队对于那种创新的突破点的那个方向是非常敏锐的。
那我们平时要如何培养这种对于解决问题方向的这种敏锐性？谢谢老师。我觉得同学的问题都非常高水平哈，我这个问题问得非常非常之好。我觉得很多人，包括我现在去看待研究，我现在第一个问题就是问我们，这个问题值得做吗？如果我们不做会怎么样？如果这个回答过关了，我们就会去做。就相当于刚才3个问题，你会发现，因为一个是我的博士阶段，一个是我要学术一直从讲师、副教授升等等等，我需要有一些创新性的成果。如果不做会怎么样？我们论证完以后，他不做真不行，那这个问题就是好问题，啊，因为我们的时间、我们的分配都很有限。但以前我们的指挥办认为，发表好的文章就叫做 OK 了，但是好的文章不代表它马上可以转化。所以到了这2年，我慢慢的用一些方法论来实现你刚才讲的这个问题。最后我们看到，就是我们毛主席讲的，没有调查就没有发言权。你只有走到一线去跟人聊天，跟产业界去对话。所以我自己现在的记的本质上，为什么我说20年退休后我还是会干这个事儿？因为太多问题了，而且有一些问题，我觉得我20年内肯定做不完。然后我们就要分轻重缓急，有一些是马上要遇到的问题啊，然后我要赶紧弄；有一些是兴趣驱动或者未来的东西，比如我自己还在想象中，我的导师最早提出来的，我现在还没回答完他的，就是我们希望去建一个无人工厂，就所有的养殖全自动化，而且目前慢慢的所有的零配件基本可以配齐了，那怎么让它实现？等等这些的问题，它背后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有一天我看到一个新闻，别人转给我的，他姚老师，贵州有个村叫鲍鱼村，我说是不是谐音梗啊？什么鲍什么姓鲍还是什么？他说没有啊，那个村说他们村庄的致富是看鲍鱼来的。我说这个云贵上不可能养鲍鱼，怎么可能呢？就像新疆养海鲜一样，我又是这种新闻，结果一看。全村的人都在福建养鲍鱼，少数民族地区。然后我就产业界问，他说早就这样子了，内蒙古的、四川的、什么沂蒙山的、凉山的都在这边养鲍鱼啊。为什么呢？因为福建行业太辛苦了，大家再也不愿意，只要你赚了钱，福建人就不想都当老板去了，然后只能一步一步找到这波人。现在最年轻的都80后、90后，没有一个人想干这个行业。所以我们在想，如果在10年后呢，还是这种生产方式，就没人养鲍鱼了，那又变成很贵了。所以我们希望去做一些储备，把机械化、自动化的东西加进来，这就是我们调研后的一个小小的发现了。所以我从08年开始，我自己还没毕业的时候，在我的导师的带领下，我们开始策划全国性的，当时从区域性。好朋友开始叫起来，然后我们办到第13届，到去年，除开疫情，叫每年1届，我们叫全国鲍鱼产业论坛。然后到了今年非常之成熟了，因为我们到现在基本上就是每年发一个通知，200-300号人会来参加，然后80%是产业界的。我们现在变成3天的会议，第1天是圆桌，我让我的学生们参与到他们的讨论里面，围绕几个话题，去听老板。产业界人的声音，然后来记录啊，今年产业上的问题是什么等等。第2天，我们针对前1年的问题，我们专门请了国内，比如说你这问题我们在鲍鱼界解决不掉，我可能请三文鱼的高手来回答，因为他可能在那个行业已经解决掉这个问题，给我们一些启发。所以我们今年请的主旨嘉宾是一名中医，啊。他为什么来呢？是因为我们发现海参的行业这个做得很好，因为大家把它当滋补品了，所以不会因为价格低就低，然后每天要吃1颗，最后讲完是一个医学的故事。可是鲍鱼价格高，它就变低了，啊，所以弄完以后，我们最后总结了，听完那医生的报告以后，整个产业都无比兴奋，很多人跟他合作，我们最后总结出4个字，叫包治百病。鲍鱼可以治百病啊，鲍治百病啊！我们现在，所以我为什么现在跟医学在合作，就这个原因。因为你不把它变成滋补品，它就变成一个食材，就会走到了农业的怪圈等等。这如果你没去了解，根本不会去想做这方面研究。最后一个方面，
最后一天，我们请我们的学生去讲我们最前沿的基因编辑技术，然后去讲气候变化对于产业的影响，然后再去讲我刚才讲的无人工厂的设想等等。我们希望找产业伙伴，未来有没有人想投资我们，等等等等。所以我们完全可以把创新变成好几种的板块，然后一起去做。但真的一个事情就是，不要停留在学校里，走到社会上，到处都是问题。所以我自己总体比较乐观，我是觉得只要你有问题，你就有存在的价值。但是在 AI 时代，所有人也都知道，最难的是会给 AI 提问题，对吧？然后你要有判断力，其实就这两个东西了，所以别的都可以解决了。谢谢老师。那还可以有一个了。哦，还有可以有一个问题，同学们，把握机会，这是剩最后一个。那个尤老师好，就是我们作为应用型高校的学生，那我们如果想往这个方向发展的话，有没有什么可做的一些办法？然后这个鲍鱼的话，就是我们是属于海洋专业的学生，那我们就像我就是海洋机器人的话，那我们这个如果要往这方面发展，就是往深源海养殖这个方面发展的话，有没有什么方向的 OK， 好，很好。我今天上午跟做机器人的，跟做无人系统的老师聊了一整个上午，就在谈这个事情。因为你如果还记得我刚才讲，我们3.0时代的海水养殖就是智能化、机械化，然后信息化的时代。所以当下我认为有太多的你们的技术可以用过来了，啊，因为它机器人背后就是你的水下的操作啊，然后我们在一些应用场景里面，怎么对于我刚才讲的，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事，就是我个人为什么会花那么多时间去做，就是它的健康评估。目前基本上渔民就是把鱼丢下去，然后就是站在岸边看，能看到啥呢？就是他眼睛能看的东西啊，这一部分叫眼见为实了，但眼睛也会欺骗人，然后就叫凭经验，对吧？完了以后就是他们现在为什么渔业是没有保险敢介入的？因为他根本不懂这个网线里目前有多少东西在。那如果说刮个台风就不见了或等等，所以保险业不能介入的几个行业之一叫水产业。所以如果通过寻池机器人加上目前的技术，你只要能回答这个网箱里有多少个鱼，这个事情会一堆的银行、保险公司会找你。这个问题现在是很难的一个问题啊，所以你就想想这个问题，看能不能有办法来解决。如果能解决，我觉得可以变成一个商业模式。你们去打互联网加比赛，我觉得进国赛难度不大，就这么一个题目来啊，因为它背后会串出很多的东西来，尤其比如说你这水是浑浊的，你要怎么办，对吧？你看得清楚，为什么三文鱼在挪威就有保险？因为我自己去完挪威才知道，哇，那个水60-70米摄像头清清楚楚，福建的水3米内，这就跟完全都看不见。所以我们最后用了一些为什么要去研究听力？因为水下声呐最好用，啊，所以你就要去换个角度去看水质参数。我们用了很多公司的产品，好几个都没有可以全天候工作啊，去做预警体系啊，等等等等这些事情。所以我觉得非常多，而且未来很多是要靠你们这些专业人来做。所以我最后一句话，我想就是说，大家为什么要去追求热门专业啊？当然我完全理解，也很支持。如果真的去选择是，但是有时候当有条件做选择的时候，可以多一些选择了。我现在经常跟他们讲说，你现在可以去选这些最热门的专业了，但会很好玩。你如果有机会去读研读博士，你会回来做海洋，啊，因为海洋里面的未知代表着巨大的潜力。所以整个厦大现在提一个叫海洋加，或者叫大海洋，我们要很多的专业下海去研究，因为里面有95%是未知的东西，就代表很多可做嘛。现在最怕的就是研究什么都被人研究透了，那你有什么好做的？这就是最难的地方。所以真的去找未知的，那是很简单。你回头感兴趣，你就考到我实验室就好了呗。我现在大量在招这些跨专业的学生了。谢谢老师。
感谢尤老师的耐心解答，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再次感谢尤老师今晚给我们带来的精彩分享。